大家好，我叫窦文涛。哎呀，我也开始这个学人家连麦搞直播了啊。这个大姑娘上轿头一回啊。我这是那个老爷们儿上轿，有点像上刑啊。因为这个有点手忙脚乱的地方啊，不靠谱的地方。请大家多多这个谅解，人家这一次还是那个，就叫什么处女航啊，处女航行第一次啊，所以我觉得这一屋子这个机器啊，弄得我有点那个不太适应，因为我得跟人交流啊，就是下回我觉得还是在自己家里搞算了，他们想搞得上点档次，反而弄得我不知道该看谁，这一屋子，我看看这个，我这号上怎么看不见我自己啊？我怎么能看我的直播呢？我来，没事儿，啊？我来。您给我您的手机，我来给您操作。对，我得先看着我自己啊，我得看看大家伙儿好嘞，没事，您接着打招呼，我给您进来了。啊。好，这个大家好，这跟我们原来电视台做直播可是完全不一样啊。好。我瞅瞅啊，这个想死你了，哎，这个好多我也不念了，然后这个大家好啊，这个这两天呢，你看我是抖音的号也开了，优酷的号也开了，这个很多朋友的这个留言呢，我看了好多啊，有一些呢，有不少是新的朋友，让我觉得这个有点信心啊，觉得未来还有交新朋友的空间。当然，更多的我是看到了，哎呀，多少成千上万个，我的感觉啊，是失散多年的亲人呐，都在这个呼唤啊，感恩，真的是很感恩。我没有想到啊，有这么多的朋友，还记着几十年前做的节目啊，咱们共同走过的日子啊，确实是特别的感恩啊。这个当然了，我一开始进入这种自媒体的这个生态哈，很多东西我也是那个摸不清、不太了解。比如说这个，我看到很多留言，有的像那个当头棒喝啊，我一看就说吧，要带什么货？哎，我这一口老血差点没喷出来 啊！很多的评论我发现都是说，就仨字儿，别带货。哎，我说这是什么生态，有意思啊！所以呢，这个我这就算开了这个自媒体啊，那我到底想干什么呀？这就关系到啊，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呢？这些朋友呢，确实让我开始想这件事儿。我想来想，我很真诚地跟大家说一句啊，就是我最近活得有点不耐烦了，我突然想啊，换换一种活法，就是说呀，那个打从今儿起，我未来做的一切没有目的啊，或者说这个目标不明确，走哪儿算哪儿，走得通就走，走不通就撤，反正就是随波逐流，随心所欲，不逾矩啊，不逾矩啊，要守规矩，要守规矩。就反正就想换个活法，那么是什么启发我这个想换个活法呢？这个有很多原因，也跟我最近看的书有关系，但是呢，还跟一种科学有关系。我最近对科学啊很感兴趣，要说这个呢，我得感谢我们圆桌派节目呢请来的一位嘉宾。他呢启发我去看一些关于基因的书，关于这个演化生物学的书。哎呀，我觉得要不说文科生啊，得关心一些广泛的学科，了解了之后啊，对我的这个生活状态，对我做选择产生了很大的影响。所以呢，我特别感谢这位老师，而这位老师呢，我这一开始搞直播，我就帮大家把这位老师请来，那个跟我连麦啊。那么现在呢，我就要为大家隆重请出咱们的这个大神，
啊，你先听见一声后弹的声音是吧？大神，大神别磕弹了，出来吧。我们在这儿这个鼓一下掌啊，这个欢迎尹烨啊。这个尹总，我刚才听你的这个秘书说了，说我们这个尹总啊，今天是开了一天的会，处理了70多个邮件，做了2个 PPT， 一上车就睡着了。从中我那个感觉到了您对我们这场直播的重视。高老师好，高老师好，尹老师好。这个对，其实人类不安全之前是不能够睡囫囵觉的，所以生物的本质是有空就得睡呀、啊。嗯，睡了以后才有精神再跟您聊啊。行，这个咱带别的货不行，咱俩互相带点二货，我看没问题。我发现呢，这个知道尹烨要来啊，很多你的粉丝啊，开始在我底下跟我那个留言提醒我，就说那个涛哥注意安全，尹烨不是地球人。确实啊，这个很，我觉得尹烨是有点神的。你还别说，我给大家讲一个这个细节啊，就是那个前段时间呢，不是这个冬奥会嘛，刚结束。那时候这个冰墩墩呐，一墩难求啊。那我帮朋友到处托人找这个冰墩墩，到处都找不着。其实平常我跟尹老师呢，这个联系并不多啊。我们也大概一个月的也没有这个通过微信了，是吧？哎，就那天砰加他一个微信过来，说给我一个地址，我给你寄冰墩墩。这下把我给惊着了，我说这玩意儿真是一个肉鸡啊，是一个 AI 啊，尹烨。哎。尹老师，你这个研究基因的啊，研究生物的啊，而且博览群书的人，你相信你对这个心灵感应怎么看？人跟人之间的这种同频共振有时候怎么看？你需要的时候它就有用。但是你相信它有吗？人跟人之间有感应吗？说曹操曹操就到这种现象。对，我现在认为是不可知论，也就是说确实是有非常多的一些实证的案例证明了这种巧合的发生可能也是偶然中的必然。那么你觉得我们人跟人之间啊，除了这个语言之外，有没有一种信息流，即便咱们俩不说话，但是在两个人之间我们意识的某一个层面，实际上互相能接通？肯定是可以的。你看书的时候，很多时候就会跟作者仅仅通过文字就能够产生心灵的交流。哎，那你讲到看书啊，你这个背后就正好是书架，我帮大家问你一个问题啊。因为那个我忽悠你的时候，我不是忽悠你啊，我讲的是真话。我说这个尹老师呢，这个一年看300本书还是200本书？那个大家想问问啊，是不是真的一年你看200-300本书？何以能够平均一天看一本书的？一天看一本书太慢了。一天看一本书，一年是看不完200本书以上。其实每一年我看的书大部分都是专业书，就是我这个领域的，所以看的速度会很快，因为可能90%的内容你都看过，只是有一些更新，它会重新组织。基本上我看书的话，1个小时在150页左右。平均速度，1个小时看150页，啊，差不多是这个速度。然后这样的话，你翻纸300页的书，你是翻纸玩的？也不是，就是说这个，因为这个内容大部分你熟，所以你翻的过程中就可以很快。这个如果我看一本全新领域的书，可能看不了这么快。如果看小说，有的时候会更慢一点，因为小说里面这情节它本身没规律嘛，是在随心所欲的写，这种可能反而会慢。但是看我的专业书差不多150页1个小时，就这样子。所以一般一个深圳到北京的飞机，在飞机上我基本上能读完一本。哎，即便是这样啊，那么你这个过目不忘像复读机一样的记忆力是怎么回事？我也没有，哈哈，其实没有。我觉得我跟这个最强大脑的这一群大神们比还是差的。但是记忆呢，对，记忆还是要靠平时的积累，脑子是越用越灵的，一定要坚持这种复述背诵，包括解逻辑题。你看很多这个老外吧，特别喜欢做数独，
其实它是为了把脑子一直处于一个我们理解成是感知态或者是一种备战状态。哎，你那个，比如说平常跟我们讲话的时候，是吧？年月日时地点，就像我们那个做新闻的，几个 W 几个 H 啊，全部都具足，这是怎么能够记得住的？或者是你看这书的时候是有意想记住这些信息吗？对，是的，就是说这个我们其实在人在刚刚接触知识的时候，就一定会去学会这个分类。所以我觉得这个分类最好的一个就是让你的这种对知识的逻辑性这个架构你会搭建起来。你比如说我们去认知生物，我们上来就得先说这是动物，这是植物，这是微生物。然后按照门纲目科属种先排好，那谁跟谁近缘，谁跟谁远缘，这个记多了，它就有一个比较记忆法，这个就会快。那比如说我如果去学这种社会史或者就是历史，你肯定是要把这些年代都记准了，然后再形成这样的比较，你可能才会让你以后再遇到任何的问题，尤其是你把人类社会史和这个科技史在一起去杂糅的时候。你总得找一个坐标，它们必须是一样的。那这个最好的坐标就是时空，要不是时间，要不是空间。你比如说清朝一共就这267年，你只要能记住1911年是辛亥革命，那一年清朝被推翻了，你减去267年，你就知道了。哎，到了这个1644年，也就是清军基本上是入关，然后算是清朝正式开始，然后哎再呦，把几个大的节点记一记。康熙8岁登基，在位61年。所以他69岁大概离开，然后换了雍正14年，再换到乾隆，乾隆又待了60年，然后乾隆和这个华盛顿是一个时代，俩哥们儿一个是都是1799几年先后离世的，所以就这么去记的话，你会觉得这个事就很舒服，也会明白，比如说在美国发生了什么事儿的时候，在欧洲发生了什么，在中国发生了什么，实际上这种类比记忆法会使你的这个。应该说会事半功倍，所以其实有一个好的这种记忆的算是一种方法学吧。我觉得窦老师可能会对你这个去了解这种结构化的去了解很多的，不管是科技史还是人文史是有帮助的。哎呦，你看看，咱们这个尹老师一上来教给咱们多么好的方法，反正我是不准备用啊。这个看书，对我来说可是太累了啊。但是呢，这个所以每个人呢各有奇才，这世上有很多奇才异能之士。我这辈子啊，就是拜我这个工作之赐啊，也算是见识了不少。那这个尹总啊，就是其中啊比较特别的这么一位。而且这个尹老师，我还准备啊让你跟大家分享一个什么事儿呢？就是有件事儿我还没跟你说，这个呢就是关系到你看我们主持人的很多这个小猫腻、小心理，你知道吧？就是你在第一次来我们圆桌派的时候，你讲了一段话，到后来播出的时候呢，我给你剪掉了。这个呢，也是一个例子，可以帮助大家知道哈，像我们做节目的人哈，是怎么考虑某些问题的。比如说，尹总当时讲的一段话是什么呢？哎，我估计大概啊，是你跟很多这个父母培养孩子的一个论坛上，你分享的。哎，你那段话就讲，哎，你看我，像我这样一个从小这个出身，经过了这样一个过程，最后走到了今天的人，你看我，你就知道孩子应该是怎样成长起来的。大概意思啊，我记不得你的原话了。你看，我就鸡贼的哈。为什么我就捡呢？就干我们这行的，你有时候需要保护这个嘉宾。我想啊，尹老师呢是第一次来我们这个节目，而您又得知道啊，这个不是大部分人吧？有少数人呢，他是有某种心理的。比方说，第一个嘉宾呢，这个他让我们可以看弹幕和网友互动。行，待会儿啊。第一个那个嘉宾呢，这个来你的节目的时候哈，我觉得呢，如果我有点担心，如果有的观众呢，哎，听到他这么说，会不会呢？他们会怎么说呢？我很难说得清这种感觉。我觉得可能有些人会不太舒服。
就是说突然假如他们是第一次见到这个嘉宾，觉得这个嘉宾似乎是非常自信啊，说出这样一番话来，那么也许呢他会觉得这个嘉宾有点牛，优点是牛，缺点是太牛，有的时候这也会影响到一些观众初次对一个人的接受程度。所以你看我这个小心思，我就说我们要让尹老师啊开头先不要以这样一个面目出现，所以很抱歉没跟你打招呼，我就给你剪了。但是这件事儿呢我一直记得，因为我觉得呢当我们这个圆桌派的观众都熟悉你了之后，确实我想了解一下你是怎么成长起来的，您到底是什么出身啊，讲讲你的血泪史我很感兴趣，就是您小时候是在哪儿，是个什么家庭，最后怎么着，就什么哥本大学啊，不是哥本哈根大学的博士啊什么的，一直到今天啊有这么大的成绩，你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一下你的经历啊？好，谢谢多老师啊，其实你不提这段我也都忘了这个谢谢保护啊。其实很多年前吧，我在跟一个另外一个传媒界的大佬给我说，有多少人喜欢你可能就会有多少人不喜欢你，但是想开点啊，没那么多观众，所以就努力的去做你自己的本色吧。啊，我其实为什么会去有的时候会分享这样的东西呢，我是其实想跟大家聊的就是在于很多人会觉得你今天似乎像我们俩吧都属于成功人士，所谓的成功人士吧，啊，其实看我们每天也都累得跟狗似的，是吧？但是因为你成功了，所以你可能你说什么都对，你在这站着说话不腰疼。我其实往往会劝这样的一些朋友们，我说其实要思考我是怎么到今天的。如果我是什么什么二代，如果我是含着金钥匙啊，我是一个这个一出身可能就要比别人能走很多捷径的，那你可能不用来学我。但如果从我的这个成长经历上能帮您有一点点的触动，您就算没有浪费时间来听我在这遇到，而不是说咱俩都花了时间，然后我讲了半天您没听进去，您费了半天劲啊，这个也没有得到一个应有的这样的一个启发，我觉得这个就没有达到一个沟通的效果。其实这个我出生在辽宁的丹东，丹东啊，这个我父亲呢是山东烟台人啊，就是我的籍贯吧是在山东烟台。哎，咱们俩老家，我是生在石家庄，山东章丘，章丘知道吗？李清照出大葱的，章丘的，不就光是大葱，大葱的章丘大葱，他们当年说这武松打虎，那家用的是章丘大葱，章丘大葱能生吃当水果吃，而且我不是带货啊，不是带货，那个在我们章丘还辛弃疾。辛弃疾，是吧？豪放派啊，哎，这是很了不起。所以咱们是祖上的老乡，都是山东的。对，我们都是齐鲁的子弟啊，这个，但是我母亲是满族人啊，所以实际上我算是一个，如果这个用宠物的语言，算是杂交品种。但是你这个杂交品种这么优秀，你母亲真的是很满足了。啊，所以这个远远杂交还是有优势的。哎。那么这个时候你小时候这个成长就会很奇葩，这个山东人规矩多呀，啊，这个礼数多，这个要求的这个也多，满族人规矩少。你比如说你说满族人这个说像这个啊，女性满族人跟男性基本地位相同，他也不可能是说所谓的缠个脚啊干嘛的。满族的女性一般都会喝酒，我姥姥那一批呢基本上都会抽烟袋。哎，所以当时这个满族人的三大怪嘛，对吧？窗户纸贴在外，大姑娘叼烟袋，养个孩子吊起来。小的时候我有个摇篮也在那晃，这就是讲的这个东北话。所以我经常开玩笑，我说这个在东北男人打老婆这是不存在的，这绝对不存在，这个基本上不被女人削就不错了啊。所以大家以后要正确的意识到啊，在东北其实男女是非常平等啊，大家相敬如宾，不如宾他就削你。他就炖你，哈哈，哦，这是我小时候，你知道，不一定打得过啊，天人交战，也不一定打得过啊，是这样。你北欧的女性，你看人家瑞典的、丹麦啊，男女非常平等，甚至男人还带孩子。那我小的时候就比较分裂，因为去我姥姥家那边呢，就是随便怎么都行，你可劲儿的就闹吧，
去我奶奶家那边呢，规矩就多，比如说睡觉前是不能说话啊。我奶奶还是一个幼师、幼儿园老师，所以我从小就在这样一种算是水火既济的环境下，啊，就这样去成长。那实际上就会让我去跟我妈，就是更多的是撒欢儿，到山上去玩儿，然后我妈带着我抓虫，抓蜻蜓、抓蚂蚱、挖蚯蚓，甚至抓刺猬。啊，我们在一个地方抓到一只刺猬，后来我妈说，这个地方肯定还得有刺猬，咱俩半夜来就带着我这个半夜去打着手电去抓刺猬，抓了一窝刺猬回来，然后把我家的浴缸倒出来养刺猬，啊，我就会对生物越来越感兴趣。哦，原来刺猬是这个样子，是这样子，就是说它这个骨子里呢，这个是有一种，它自己就很野，我姥儿也是一样的，会爬树啊，会去这个摘野果子，不是一般的树，非常高的树，所以。就像法布尔昆虫记，我在看的时候，其实他在很小的时候也是被启蒙，在院子里去观察各种各样的虫子，啊，那我小的时候至少对生命科学的这种觉知是这么带出来的，因为你爬山嘛，所以你可能这个就会去对大自然啊，在这种啊生机盎然的自然里去感受到原来万事万物很有趣，这就是我妈那边是给我的，我爸这边呢，我爸他是从事这个宣传工作。原来是这个新闻记者，后来是在这个算是在体制内，但是他是这个算是秘书，但是他呢这个笔杆子比较好，所以我基本上的这个笔杆子和嘴皮子是我爸训练出来的，要去上台讲话，包括讲相声，要去练贯口。我听说你爸还让你练那个贯口是吗？对你哎，对，你现在还练会贯吗？口。你现在还会吗？我想听一段。这刀枪剑戟斧钺钩叉拐子流星鞭锏锤抓一字长蛇阵二龙出水阵三山岳门阵四门斗底阵五虎八山阵六甲迷宫阵七纵七进阵八卦阴阳字母阵九宫八卦阵十带冥王阵就练这个，可以，我能背好多好多段哎，太厉害！我就会那个吃葡萄不吐葡萄皮儿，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儿。啊！是这个，所以这样的话呢，就是你会发现我妈教了我各种各样的跟自然科学相关的一些兴趣启发。我爸教了我非常多的社会科学，他本身是学历史的，啊，所以也经常会去这个随便说一段，然后给我讲这段历史应该怎么看啊，应该怎么去评价。加上我父亲呢，他本身和我母亲啊是属于生我比较晚的，他俩都是1940年的人，所以你知道从建国前到建国后，基本上包括像这个啊大跃进呐、三反五反啊、地标准呐、文革呀，这个、他都会给我讲。所以，我从小的这个知识呢，实际上是比较庞杂的，应该来讲。所以，基本上我上了小学开始，按我们老师的评价，就不像个孩子。东像北什话么？讲就小大人儿，小大人儿，哦，从小就就像小一大直人，都比较老成。到今天，你看，是大家不管多大的，看见我都叫影哥，从来没年轻都过。叫影哥，啊，就基本就没年轻过。当然，好消息就是他也老不到哪去，反正你已经被叫的都老惯了。那就在这样一个环境下呢，就使得这个可能你有非常多的能够去公众演讲的机会啊，登台的机会啊，当学生干部的机会，就这样一步一步的，就在你非常非常幼年的时候打下了很好的基础。最重要的一点啊，我基本上是被夸大的孩子，就是从父小，母以鼓励为主，哦，以鼓励为主啊，我爸啊，我妈说。小时候我可能也调皮，打我都是这么打，嘿，然后轻轻地放下。这就是父哎，亲也不舍得打，啊，但是我母亲是正儿八经把我摁在床上，拿起笤帚打了2次，但因为就打了2次，所以我都记得住。其他所有的事情都是在鼓励，都是在讲这个事儿，你做到，你尽心啊，结果什么都不重要。所以越是这么做，你越没有思想包袱。你就越不要需要去再去考虑其他的，那就使你的自信会比较强，啊，那这种情况呢，反过来也会去感召。我想幸福的童年啊，是能够治愈一生的，是让你这一生会有力量。但如果不幸的童年，恐怕真的是要用一生去治愈。这哎个我想呀，这是不容易。您讲这个我挺有感触的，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自己觉得你的父母从小老是夸你啊，肯定你啊，我有时候在想我的父母亲，
我觉得我的思想啊，就是比较没有什么边界啊，比较能够这个天马行空的这么想。我有时候在想小时候的这个父母的影响啊，我的父母亲呢，我的印象他也不是说夸我，我觉得我的父亲吧，是一个犹豫的人，就像我，其实就是他对自己的正确性啊，不大有信心。当然呢，他有时候会用一些惯性，觉得这个孩子太皮了。您像您回忆您父亲打您呢，其实我父母亲就是心软呐。我也记得我爹小时候那个打我的时候，一般就是要是在外边给人家调皮了，回来哐叽摁在床上。哎，他还挺绝，他是工程师，比较熟悉人体这个结构。我最怕他弄我，你知道大腿这个地方啊，叫酸筋儿，你知道吧？叫酸筋儿。我记得现在我就记得我爸那拳头都是这样的，中指在前，然后呢也是举得高高的，主要是他这个嘴里咋咋的啧啧有声叫，但是半天不忍心打下去，你知道吗？我打一弄一下，哎呦把我给酸的，反正也就是等于他不太忍心打，而且主要就是说呢，比如说你上大学，他也想你回家，但是也许你看我想去南方，那么他呢就是默默地帮你把，河北的工作给你联系好，但是呢又不好意思强迫你，实际上是他怕他错了，他怕他错了，他怕万一真让孩子回来了，万一不好呢，所以呢最后就是说，哎呀，你要真想去广东。那你就去吧，但是我们是希望你回来的，回来一切都比较安全啊。所以我想，是不是我的父母亲他们对自己的正确性没有什么坚信，所以反倒呢，给了我一个协商机制，让我觉得这一件事情可以这样，也可以那样，不是绝对的，没有什么这个所谓这个天经地义的。非要怎么样不可，所以我就从你这儿，我就有这种联想。我觉得可能是对的，也就是说，这个父母和孩子之间不能只是一种关系，尤其不能是一种所谓的父父臣臣啊，父父子子君君臣臣这样的关系。他得是朋友，他还得是哥们儿啊，他还得是哥们儿，他有的时候还得是对手，打引号的对手，大家得吊着点啥啊？在这个过程中呢，如果家庭的这种讨论的氛围越平等，那这个孩子我们就说他是有。逢大事有静气的，自信心强，敢于去表达自己的意见，我觉得这个还是蛮关键的。当然因为了，现在科技发展太快，我们都不敢为20年以后去铺一条路，铺的跟没铺一样啊！你不可能去预计到科技的进步，所以不要给孩子去设定一个路，不管你有没有能力，你要示弱，你孩子才会强。哎呦，这讲的有哲理，太有意思了。而且你讲到我想讲的一个事情上了。但是，咱们头一回啊，头一回这个直播都不知道该跟哪头聊。但他们让我互动互动，我就看互看啊。动好。哎，想死你了！是啊，是啊，是啊，想死了。说这个100多万了，没钱呢，哪有？哦，是说人是吧？我以为，哈哈。100多万，哎，你说我这人本能的就往钱上想啊，就是说这个啊，文涛加油啊，好，143万了，不少钱了。那个，尹老师是独生子吗？是我是独吗？生子，是独生子，你看，这个说话千万小心，对，是的，让孩子自己做主。啊，这个，父子关系好处，母女关系不好处啊。然后这个父母要学会示弱，然后这个，行，说别看了，你们聊就好了。那行，那我们就聊啊。那这好，看了半天，那最后就得对出不这起个啊，结就论是了。我弄不清这可以你们这乱七八糟的。就我说这个，我为什么是刚才讲啊，殷老师啊？人生最难的是选择。我刚开头跟他们谈呢，我说我呀，最近为什么感觉有点半疯啊？又这个开这个号，又开那个号，没准接下去还开别的号呢。
他们感觉就是刀哥要就是放飞了吗？是吧？好像跟你的这个为人，不太像啊。我就说啊，有很多复杂的原因，其中有一个原因是，我觉得我们要从科学得到启发。咱们这个生活当中有很多这个很难选择的事情，我就老在琢磨，我们可以取法什么？你像咱们老祖宗讲了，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其实呢，现在讲你觉得那些老古董啊。可是我觉得这些老古董讲的一些根本，假如我们把天当成自然规律的话，那么我觉得我们应该关注科学发现的自然规律。中国人讲这个天人合一啊，我不是说咱们要把物理学能不能直接用在谈恋爱上，对吧？这是另一个话题。可是我总觉得，作为一个文科生啊，多了解一些最前沿的科学，就是对自然规律的发现，在这个意义上，我们讲天人合一，就是它自然规律和你人生的选择有没有一种可以互相借鉴的关系。所以我说，我很感谢你，要不是请你来做节目啊，我不会在最近呢看了一大堆关于这个遗传演化生物学的这个书。比如说，这个尹老师给我推荐的《盲眼钟表匠》是吧？英国的那位道金斯啊，写这个自私的基因很有意思。但是呢，我虽然不能像尹老师那样记住那么多具体的资料，可是我从里边啊得到人生启发。因为我就说老实话，我在某些部分我活得非常痛苦，这种痛苦简直可以用一个精神疾患来形容，当然我要去诊断，医生不会诊断我是有这个精神疾患啊。可是我自己心里清楚，比如说选择困难症，待会儿尹老师可以谈谈。有网友也问你说你有没有选择障碍，有没有选择困难症，对吧？我有这个，比如说啊，你们知道那样一种痛苦吗？就是说买双鞋就能买3天。就决定不了啊！我有一次到一个城市啊，就是说看了一双鞋，然后呢，有一个这个咖啡色的，有一个黑色的，我到底咖啡色好还是黑色好？到底这咖啡色好还是黑色好？我就在那试，实际我在那找借口啊，这试了2个钟头，我也决定不下来，然后我就走了。走了之后，第二天呢，我又去了，又找借口看看这个。其实，你知道吗？这个后来有人说你2双鞋都买了不就得了吗？对，也的确是。所以我现在这个有些衣服，比如像这个背心儿，对吧？就是有一个这个颜色的，还有一个那个颜色的，就是决定不了。到最后就是3天，到第3天我都要去机场了，你知道吧？我都决定不下来到底买哪双鞋。最后我还让这个司机，我说咱绕一个弯儿，咱绕到那个店门口。又进去再试一次，我很清楚的知道这已经是病态了。就是这个，我举的是一个例子哈，就是说，我很怕选择，因为我不知道。比如跟大家讲实话，我大学毕业啊，这个到底是分配回家呀，还是去广东电台啊？就到最后是一个硬币啊，我最后是一个硬币决定的，因为太沉重了。可是呢，为什么最近我就说想改改这个活法？大家没有嫌我说的太多吧？我就看看啊，没有没有，我看跟大家爷爷都聊挺天感的时兴趣候，的。你看我那个做那个公节目的主持人的本能就是在这儿。我跟爷爷聊天的时候，我总怕有人那个网友说主持人别说话，让他说。所以咱现在是自媒体呢，我能说两句吧，尹老师是吧？当然可以啊，我能对，说是这两样，句，对吧？对吧？我咱也没有钱，对不对？对，说就得把好，这是自己的地儿嘛，是吧？我就跟大家你我说们点。礼物都关了，对吧？有钱不用打一个全对，场，有人就来捧一个人场，是啊，我现在是，专门跟抖音说，我咱不打赏，咱就非常那好，对嘛？不要钱你还不让我说，对吧？就是，我说这个什么，我你看我都忘了我说什么来着？哦，对，我说这个选择困难症。那么我从尹老师这里啊，这个得到了一个什么启发呢？你看下边我跟你讲啊，什么叫文理科兼用啊？
我从这个尹老师这儿看，我突然想到生命到今天是怎么回事儿？生命成功了吧，就我们成功了对吧，我们这个几十亿年从一个单细胞，我们到今天我们成功了，然后我们要知道我们怎么成功的，我们怎么成功的呢？那么我们在这些演化生物学的书里看到，其实呢下一代跟上一代啊基本相似，但是呢这个尹老师我这个什么啊这个班门弄斧啊，就是但是呢它会有变异，可是这个变异并不是为了好或者坏。我给大家举个例子，比如说有十万年的时间啊，几十万年的时间天气都很冷，所以你以为这个基因变异出一个抗冷抗寒的基因就能活下去吗？不一定，因为形式没有，就是计划没有变化快，等你进化出来一个抗冷的基因，下个十万年突然气候热了，你一样活不下去。所以说它的这个基因的变异啊是偶然的，是随机的，是没有目的的，是没有功利的，它就是其实可以说是个错误，它复制的它不是完全百分百一样，但是有的时候这个错误呢被自然选择了，哎，恰巧那个天气就暖了，所以呢那个有这个大概就是喜欢热的那个基因的那个那一部分种群呢，它就生存的概率就高，他就活下来了。所以我从这个里边啊得到很大的启发，就是我想想我这半辈子很多次的选择呀，是一个那么沉重的事情，到了最后一分钟啊就觉得哎呀压得我能不能不让我就选了，我不知道该怎么办。就是因为如果你面临一个选择，你比如说我经常跟大家讲卡夫卡，有一个著名的作家卡夫卡的故事，卡夫卡呢就跟一女的，他不知道他该不该跟这个女的结婚，他不知道他该不该娶她，他就在几年的时间里啊一次次的去拜访这个女的，然后就谈啊想啊，然后最后呢他在一张纸上把所有的娶这个女的的这个好处和坏处写啊写啊写啊，无穷的这么写下去。你知道尤其是思维这个非常细密的人呢、啊，其实一件事儿能让你选择就是半斤八两，利弊就是非常接近，对吧？所以我突然想，就是这辈子是这么样的沉重，因为很多选择，做这个工作还是做这个工作，选择他还是选择他，该辞职还是该留任，就是大部分的时间花在了这个焦虑上。可是我们从生命的成功，我们会看到这玩意儿真的必要吗？真的那么值得吗？所以我就哎，现在咱们文科生的东西又出来了啊！我就想起米兰昆德拉有一本小说叫《生命中不能承受之轻》，当然我不知道这个小说很深刻，咱也不懂了。我听一位作家，一个姓韩的作家，他的一种解读也是给我很大的启发。他说啊，生命中不能承受之轻，说的就是选择。选择我们每个人都觉得太沉重了，我该在这儿生活还是该在那儿生活，对吧？我该怎么办？哎 ，to be or not to be， 对吧 ？This is a question。哎，又说英语了，对，他就问他说英语时间啊，他们老嘲笑我，就是说这个该怎么办啊？是吧？哈姆雷特他都那么沉重啊，可是呢，米兰昆德拉他是据这个作家的解读啊，他说呀，这个实际上这个选择呀，轻的荒诞。轻的可笑，这个您是科学家，您一听就明白。他说呀，我们认为这么沉重的生命中的选择，它真的沉重吗？因为从科学的角度上说，如果你选择了 A， 那么结果如何？你如何能够知道你选择 A 比选择 B 更正确呢？实际上你永远都没有机会知道。为什么？咱们从物理学的角度上讲，如果你选择了 A， 那么你要知道是不是比选择 B 更优胜，你必须回到起始条件。比如说假设咱说哈，你应该嫁给他还是应该嫁给他，实际上你永远也不会知道你嫁给另一个人到底是会更幸。你觉得嫁给这个人好像挺倒霉的，这个比如说离婚了，你以为是你选错了吗？难说呀，你当时要选择了 B， 没准连命都没了。就是所以说你永远不能回到起始的那个地方。咱们最科学的态度，
选择之所以成立，是你能回到当初的实验条件下，在同样条件下复制这个，就像咱们说科学实验可重复，你才能够比较 A 对还是 B 对。但是人生的选择它不是这样，你其实你觉得那么沉重，可是实际上你走了就走了，你没法知道，你觉得你后悔啊，你看我原来就怕后悔吗？可是你怕后悔，实际上你也完全不可能也不知道，如果没走这条道当初又该怎么样。所以这个米兰昆德拉这个意思就是说啊，我们每个人困扰我们觉得那么沉重的东西，实际上从科学的立场上来说，它轻的不值一提，它轻的无法验证，你根本不能科学的说你选错了还是你选对了。人生啊，就是啊，走就是了，你反正你得走出这一步。所以而且你看，从我们具体做具体工作的人来说，我就后来发现呢，没有一件事儿像你事先想的那样发展。比如说我开个自媒体，对吧，然后一二三四，你放心，中间必有意外，你第二天就会出现意外，你整个的过程就是在为你一个偶然的选择之后处理一大堆你没想到的事情，最后你就走成了一条路。后来我一想，尹老师，您讲的这个生命的这个遗传，生命就是你这样走或者那样走，它也是随机的，它是偶然的，但是呢我们都要接受命运的选择，就像生命最后接受这个气候、大自然甚至是宇宙的选择，有更大的东西在决定着我们。我这个班门弄斧，希望抛砖引玉啊。这窦老师讲的挺好，这个我至少你对这个演化的概念理解的是我在文科生里觉得是非常非常到位。因为绝大部分人都会说进化，其实不是进化，对吧，是演，是根据你变我也变，环境变就变了。我首先说我是没有选择障碍症的。我没有。我一般所有的选择跟我的时间相比都不值得一提。为什么？时间，因为时间是我们所有选择当中唯一不可重现量。钱可以再挣，鞋可以再做，书可以再买，人可以再约，但是时间过了就过了。所以一定不能把我们生命当中的一个不可重现量，把我们大量的这种宝贵的资源花在这儿上。我们是三维的物种，我们穿越不了时间，所以时间最贵。第二个问题，其实有钱了以后哪有什么选择障碍症，都买了就完了，了不起退货或者送给别人。我特别知道我现在买的衬衫，我就买这个号了，买小了反正我就送给，比如说送给我的助理，因为他，我买小了他穿就正好，这挺容易的。所以有的时候说哪有什么选择障碍症，不就是穷吗，咱不好，一次性买不了两个。所以还是得挣钱的，这一百多万了吧，还是得挣钱，一百多万。这要是钱。第三个呢，其实人呢，你活的每一天的经历就是生命本身，你活的本身就是你这一生所有的经历，就是你这一天天的积累嘛，未来就是今天的积分嘛。所以从这个意义上讲，人是不会因为你做了什么而感到后悔的，人只会因为你没做什么而感到后悔，伤天害理的事不算啊。至于说您刚才讲到的我跟谁结婚，那就是红玫瑰和白月光的问题，反正娶了这个就会想着那个好，反之亦然。但是换种情况下去理解，娶谁可能都这么回事，因为总会有另外一个人觉得你这个好，你这么就想明白了，男性女性大家就更平等。归根结底是在于有的时候在恰当的时候一定要做恰当的事情，有花堪折直须折，莫待无花空折枝，还是要把握当下啊。所以他们都说我这个好像来抖音来晚了似的啊。啊，还有优酷也来晚了是吧。就我就是永远抓不住时机，我这个人就是叫什么马后炮啊，著名的马后炮啊，大墨迹啊，什么事儿都是我都是最后，就是那个比如说用那个大哥大手机 BB 机，这个包括你看现在弄这个自媒体，
我就都是人家都快凉了，我才开始，那没凉啊，没凉还热着呢啊，我才开始这个，就是，反正我觉得可能我就是老是抓不住时机的，反而呢，我觉得我的命啊，有人又教给我一句英语哈，这个文涛英语时间又到了哈，叫 save the best for the last， 哎，这发音行吗 ？Save the best for the last。哎，有人说这个就有点我的这个命相，就是好像我很多时候你在商店里，我跟你说我买东西啊，非常巧，总是最后一件，我的鞋，我的很多东西，就是我就所以有时候我发现到店里，我有时候甚至于他要告我是最后一件，我就买了。哎，这个你这个讲完了以后，所有的今天200多万人看啊，窦老师，所有的售货员以后的这些服务什么都知道，窦老师一来。这就最后一件，这就最后一件。不是，我刚才想起来，可能用不着你提醒。之前是不是也是这样的？哎，不是，但是咱们在严老师，你说这个，我觉得挺逗的。就是说啊，这个如果说我们被这个自然，我们这个生命的基因的这种随机的变异，一直从一个单细胞。过渡到了我们今天，进化或者演化啊，到了我们今天这么样一个说万物之灵哈，甚至于说这么完美的一个状态，几十亿年的时间哈。但是我有几个问题想请教你，如果说是这个达尔文说适者生存，其实最近呢，我在您推荐的书里，我看到的是不是适者生存，是适者繁殖。哎，他才不关心你个人生存不生存，他关心的是这个基因能不能传下去。那你想，他这么精妙的选择，有利于传了多少代啊？传了几十亿年。可是我的问题很重要，他并不完美啊。为什么我们会病？为什么会老？为什么会死？如果他你选择，你比如说，那他选择不得心脏病，为什么不选择不得心脏病呢？为什么自然不选择永远不得心脏病的人活下来呢？或者说为什么自然要选择衰老呢？或者说我这儿还有一堆问题，比如说啊，那个我们断了个手臂，一个蜥蜴断了尾巴，它能再生，那这么成功。为什么我们人在这个进化过程当中，我们这个手臂不能再生呢？他为什么不把可以手臂再生的这个基因，大自然为什么不选择这个优势的基因呢？对，这个从两个点上来讲这个问题啊。第一件事，你说的不能，是今天不能，还是永远不能？啊，你我们以再生性，你的意思将来我们以再生性。我们这要再演化，有可能将来我们断了手指头能演化出长出来的。哎，这个我们对于再生医学，对于再生医学的理解啊，这几年还是在突飞猛进的。上个月的3月20号，就是华大的刘东奇博士和他导师一起一个这个，我反正每次都会带这样的模型，便于大家理解一个细胞。这是个细胞、啊、一个，这就是个细胞的模型 啊， 啊，一个细胞的模型，对，容易看啊。我们成人的细胞，比如您和我的，我一系列的这种转分化，把它相当于时光回溯了，回溯到受精卵第三天的细胞状态。比如说，我们取了我们某一段脂肪细胞或者皮肤细胞，我给它逆转到了相当于受精第三天的状态。所以受精第三天的状态，那时候人的胚胎有8个细胞，我们管它叫八细胞期。这个时候8个细胞是一模一样的，去分化的全可以变成儿，还可以变成胎盘。所以也就是按您刚才讲的，我们今天在讨论一个高等哺乳动物的再生能力为什么会弱于两爬类动物，或者比单细胞生命差，实际上是在于有些秘药我们还在寻找当中。不是说今天我们做不了，就意味着未来我们做不了。当然技术还要有伦理的束缚，这是两个层面的内容。那第二个问题，你刚才问我为什么会有生老病死。对。其实死亡也是一种选择。嗯。
死亡是一种程序，死亡是一种程序。如果没有死亡，那每一个出生都是悲剧。只有有死亡，才使得我们的生变得有意义啊！每一个人都是向死而生。然而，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在追求生命长度的过程中，也开始考虑它的广度、温度、风度，还有这种深度。啊，你才会让你这一生变得更加的，你自己觉得是有意义。所以遗传学上还有一个段子，你以后也可以给别人讲，什么是一只鸡？鸡是一个蛋生另一个蛋的方式。哎呦，太可怜了呀！因为我蛋们的，就是个工具，我们就哈哈哈哈，是个程我们序。俩都是工具，我们俩也都是工具。是老窦家和老尹家以及我们的夫人，我们共同的血脉想延续，我们仅仅是在一代人，我们给下去我们的血脉，我们尽可能的让他有文脉传承，我们自己这些肠道菌群也都给他了，我们在完成人类的这个世代的传递，也期待着我们的后代能够为整个人类社会做一点事情，比如说科技上突破，文化上突破，才使得这个种群越来越好，这就是我们的意义啊。是，对，这死我了解明白了，就是说咱们要给人腾地方呗，对吧？这也没什么可说差不的，多。对吧？但是呢，你何必不让我们？你要这样，你可以造物主或者说大自然哈，你可以选择那样的基因，就是让我们健健康康的死啊。为什么让我们病呢？为什么让我们衰老呢？你就让我们生龙活虎的，哪天嗝儿了就嗝儿了呗。那不是，为什么不这样选择呢？大家都开心。对，窦老师，如果咱俩现在是宋朝，咱俩都是皇上，我们俩44岁就 over。明朝咱俩42岁就 over，是咱俩现在活长了。大自然大概只给了我们50岁健康的寿命，如果我们俩都死在50岁，我们就没这个问题了。我们现在寿命长到这个样子了，我还得总得让你给大家腾地方吧。所以你刚才讨论的大部分疾病都是我们的寿命伴生疾病，我们称之为这是一个幸福的烦恼，是因为我们集体活久了呀。人这个东西很有意思。他没经历过的事情，他老觉得短。比如说，我们吃饱多久？不过30年时间。哎，我们对，寿命达到60岁多久？不过50年时间。1949年，咱哥俩大概率都活不过39岁。所以某种程度上讲，因为这过去的这大概一个世纪吧，科技进步太快。我们饱得太快，我们寿命延长得太快，可是我们的思想的丰盛程度，我们智力的跟科技之间的匹配程度都没有达到，所以你会发现，其实最近人类社会是挺闹腾的，我们的灵魂没有跟上科技的脚步啊。这么说的话，就是大自然或者说怎么说呢，这个自然规律吧，本来没打算让我们寿命活这么久，对吧？因为他关心的只是承载在我们身体里的基因如何能最有效的传递下去，只要传递下对，去，您可以死矣，对吧？他才不管你的死活。哎，可是现在呢，确实啊，我觉得这个我们人，对吧，也挺牛的。这叫敢跟命运相抗衡，是吧？这个科技，咱们追求长寿。哎，据你掌握的最新科学前沿的这个主张，是吧？哎，对，因为那天那个马爷跟我们做节目，马爷都有这个心了。马爷说："我得好好活着，我得好好活，再等20年。听说再等20年就永生了，我希望我能赶上，有可能吗？我也听到一些传说，说比如说要有20年，比如说40年。"咱们的这个长寿技术将会过了一个坎儿，就说一下子人那动不动活到100多，有可能吗？窦老师，这个过程中呢，我首先表达我个人的观点，我个人是反对个体永生，我们得腾地方，根深蒂固的得腾地方。行啊，那你疼啊，马爷不想疼啊，马爷不 想疼啊。马爷不想疼，我们看看能不能给他送到他老马家马斯克那个地方去，送火星上去，那个星球允许永生啊。但是我是很支持另外一个观点，我们可以健康的活到，比如说100岁，我们叫健康的长命百岁。
到那个点上，我们还有至少三个坎儿，咱们得过啊。第一个坎儿，中枢神经性退行，咱上次也聊了，老年痴呆这个坎儿得过。今天这个坎儿是最大的一个坎儿，肿瘤不会是问题，但是老年痴呆到今天为止，如果说我们要解这道题，写一个人字儿，这个撇从哪开始都不知道，这是第一个大坎儿。第二个大坎儿，我们今天的再生医学技术，尤其是干细胞技术啊，这个技术还有好多的玄学的东西我没有解决。这个问题不过我看到了很多的希望，如果这个问题能解决，至少我们的器官可以，应该说用自体的细胞就可以有效率的来弥补了，那么你其实是可以去对抗非常多的这些器官的一些衰老。哎，那第三个问题您接着讲，您接着讲啊。好，第三个问题是一个社会问题。我们现在讲养老讲的太多，讲用老讲的太少，换言之没有谁想被养。我说的这个用老既包括了尊重，也包括了要给老年人创造出一种属于他们的这样的一个银发群体的一种交流的环境和社区，包括我们这些一切的先进的技术。这部分日本做的最好，他早就成立了叫做百年人生推进实验室。但是在中国，我们现在基本上你可能看不到一位老先生，比如说达到70岁以上的时候，他还可以去从事一些他应该能做的这些事情。啊，我们没有为老年社会做好准备。所以这三个条件是我现在看，是我们面临的即将老龄化过程中，两个是医学层面的，一个是应该来讲我们在社会层面的，我们没有做好一个对老年友好型的这样的一个社会的一个准备啊。这个我也是从您那儿得到启发哈。最近就是看一些这个，有一种叫演化生物学，也有一种叫演化医学。比如说这个演化医学就认为呢，好比说人受到这个病毒的侵袭，他发烧，那么过去呢医学传统的手段是退烧，但是呢这种学说呢，就是说我们从演化生物学里会看到，他啊发烧是阻止病菌侵入的一种人体自反应的方式，所以值得关注的是，如果你把它温度降下来，可能不利于他这个感冒发烧的痊愈。我这是举一个例子哈，它其中呢就是讲到，就是说比如说老年痴呆症为什么会有这么一个基因呢，为什么基因里会允许发生这样的一个事情呢？哎，他提出了一种猜想，就目前这个还很前沿，它仅仅是一个猜想。他说呀，衰老就是青春的代价，因为从这个繁衍，从生殖繁衍上来说，你这个青壮年的时候，当然了，你的这个这子儿那子儿的肯定最好吧，对吧？你就是原始人，可能都是那岁数往下生孩子，所以说呢，他怀疑这个阿尔兹海默这个症的这个基因呢，会不会同时？所以说，他说要有个词儿叫什么多效基因的多效性，就你以为当你老了的时候，它是一个缺陷，但是可能同样是这个基因，在你年轻的时候发挥了什么积极的作用，有这一说吗？对对，你刚才讲的第一种被称之为顺势疗法啊，或者有的时候叫姑息疗法，严格意义上讲就是把人体的各种自然的反应让它顺着往下走，这个其实也是一直都有这个流派和学派吧，啊，也就是说不是要凡事都要去对症立即去采用相反的方式，有的时候要带着它走一段，然后让人体自身去啊，诱导出人体自身的一些免疫反应，或者是适应的一个能力。当然，这个第二个问题呢，你确实是你说的这个是有道理。所有的基因都是双刃剑，都是双刃剑啊。也就是说，我们知道有一些基因携带了以后，它罹患早老性痴呆的可能性会大幅增加，但是的确，它提供了好多其他优良的性状，比如说代谢某一部分血脂的能力会特别强。都是上帝开一个门就会关一个窗的，这是对的，只是看你这一刻要的是什么表现。对，当然我们人家这个书里也说了，像这种演化医学的理论还是比较前沿哈。
这个有病还是找专业医生看哈、啊，说是所谓这个什么顺势疗法或者什么疗法，这个还是个很复杂的医学问题啊，这个不能听我们说说有病就不去看了啊。对，但是呢，我想您刚才说到一点，我也挺关心，您说这个癌症很快就不是问题了，这是什么意思啊？没有突然发生的癌症，只有突然发现的癌症。因为我们看美国，虽然在今年啊，美国的人均性寿命比中国开始低了，因为新冠，美国死了上百万人，所以美国现在人均寿命在过去的两年差不多降了快两岁，所以中国现在的每一个人的预期寿命比美国是差不多要高一岁左右的，这个其实是很了不起的。要知道，中国这一辈子一个人跟美国在医疗卫生的花费相比啊，我们只有它的百分之几啊，但是你最后活的质量比它高，这是个挺不错的数字。健康预期寿命、人均预期寿命其实都比美国高。但是如果你看肿瘤，你看癌症啊，你会发现美国在过去这30年它癌症的各个指标都向好，发病率下来了，五年生存率上去了，也就是说诊断癌症还能不能活五年？美国现在这个数据是多少呢？接近 70%。中国现在是多少呢？ 42%。我们还有28个点的差距。换言之，能到美国这个 70%， 我们肯定看得见。那为什么会出现这个问题呢？就是因为他一发现都是早，我们一发现都是中晚期。所以只要把早防早治的这个能力拉上去，就像咱们今天做核酸一样。如果下个楼抽管血，咱们都能做肿瘤早筛。我不能让大家不得肿瘤，我可以保证你不得中晚期肿瘤。所以我们就会成百上千的去告别中晚期的癌症。现在至少常见的这五六大癌症都有办法来做。癌症的全因发生率啊是10万分之300啊。它的筛查的这种应该说阳性率或者说它的这种肺效比要比今天筛新冠的意义。长期来看啊，其实一点都不差，甚至更加的重要。所以在我来看，现在不光是治肿瘤的这些方法越来越多，越来越精准，越来越接近根上了，因为肿瘤就是基因病。更重要的是我们今天的这些早筛技术，它的这种成本和它的可及性已经大幅度增加了。像现在筛一个大肠癌取一点粪便就行了，筛一个宫颈癌取一点宫颈图片就行了。那如果都能这么去做的话啊，你会发现我们就通过互联网快递自取样的这个方式，我们就可以像今天对抗新冠一样一起来去消灭中晚期肿瘤。窦老师，这一天我觉得很近很近了。哎呦，看来就得早做检查是吧，就现在的这个检测技术越来越先进了是吧。那么是的，你像我看这个它这个演化生物学，我觉得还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就是我问你的，就是说为什么我们看上去这个人不太完美的一些，比如说就是说为什么会生病呢？如果说被接受自然选择，比如说他举个例子，我们的心和脑为什么没有再生，没有再生能力？比如说你皮肤破了个口可以再生，但是这个心肌细胞和这个脑细胞据说是不能再生啊。那么这个书里就讲呢，也是从演化的角度，就是说你要知道这个基因往下传呢，它跟这个自然选择之间啊是一个妥协的关系。就比如说像两国军备竞赛，你呢，比如说你要调动身体多大的资源，假如说让你的心脏有这个再生能力啊，心肌细胞有再生能力，那么实际上需要调动你身体很多的这个资源，那增加的那一部分资源可能成为你在生存的其他战场上的一个负担，一个负累，就这个也不利于你生存。比如说在这个在原始的阶段吧，是吧，在几十亿年的生命史当中吧，假如是往往心脏受到伤害的可能当时就死了，所以呢他也就没有这个机会去进化，或者说没有必要进化出一个能让心肌细胞再生的这么一种方法，这么一个基因留存下来。我觉得他这种选择呢也是很有意思，就是貌似我们
身体上闹的很多毛病，实际上是不是之所以还留存着这些基因，是因为这些基因对我们有另一些好处吗？周老师，首先纠正一下，这个心脏是可以再生的，心肌细胞。真的吗？对，是的，而且这个能力是越小能力越强。所以你看，我们一般最近你有没有看的这个笨小孩，一个最近一个贺岁片，为什么那个小丫头要在8岁以前做手术？她是先天性心脏病，先天性心脏病类似的这种法洛四联的等等都必须在很小时候做手术，因为那个时候心脏再生能力很强。实际上越往后心肌当中的再生的干细胞比较少，心肌的再生能力就变差了。至于说为什么公鸡心脏会死，因为心脏是咱们的泵啊，它管的是循环系统，心脏可不就是心一个东西，它把全身的血液都通过这个泵和阀送到全身各个地方去，所以这个要不动了，相当于你的循环系统没有了啊。那也有人说心脏不得癌症，心脏也得癌症，只不过心脏的癌症不叫癌，它叫瘤啊，它是就是说这是一种提法，就像我们一般说白血病，它的学名是叫血癌的。但是大脑的确是成年以后中枢神经系统的大脑，我们上次也聊过，几乎不再生。这个要再生就麻烦了，我们很多的拓扑结构就乱了，我就记不住您了。哦，是因为这个原因？你要记得住，因为我们有861个神经元，但是这每一个神经元和每一个神经元之间还会去连接，所以把这连接全加在一起，那是有上百万亿个这样的突触连接，比整个银河系都复杂。所以人的大脑不能随便再生，这随便再生，我们之间可能就真的就不认识。哎呦，所以你看我这个文科生，文科生看书真的是一知半解啊，尽信书不如无书。他到你这儿我才知道这个心肌细胞，连这书里就说心肌细胞不能再生，看来还是在某些阶段它是可以再生的，有这个能力。对，那为什么 成年了这种能力就这个基因就不要它有这种能力了呢？我们所有的物种到成年以后，实际上你的各种演化或者说它的这种分生的全能性都在下降。嗯，你想一想，小孩子骨折可能几天长好了完全没事，如果咱俩80岁骨折，那可能就是人生的最后一次骨折，你可能从此就没下来床。所以我们所有的也不仅仅是刚才讲的器官，它都是伴随着我们所谓的细胞的周期，细胞的衰老。所以我才刚才讲，如果我把这个时间的这个魔咒给打破了，我找到了这些再生医学的可能性，我就可以让这些细胞依然恢复它有全能性的这种可能。为什么这么讲呢？我们都有37万亿个细胞，平均啊，每一个人除了咱俩的精子，因为精子是生殖细胞，只有正常细胞的一半的基因，除此之外37万亿个细胞减去咱俩的精子总量，剩下的细胞的基因是一样的，它的基因组都是一样的，都是那一本康熙字典，只是有一些在念唐诗，有一些在念宋词，有一些在说元曲，有一些在说明清小说，我们才看到了不同的器官。嗯，您明白了吗？所以对这个意思就是说，每一个器官它自己都有它自己那一套，只要我能让它恢复出它的那个外环境啊，那么我就可能让这个器官或者组织或者细胞去再生，这就是今天再生医学孜孜以不倦的去攻克的方向。好，你看看这个了吗？哈哈哈，小西红柿是吧？你讲这个，这个是咱们尹老师一个段子，因为上次在我们节目里，他曾经拿他比喻过这个受精卵，然后呢，你的动作就是，而且刚才有的这个网友说，聊聊外星人嘛，聊聊外，就我说不聊外星人，你刚才提到那个伊隆马斯克，你可以谈谈伊隆马斯克，你对他怎么看吗？这个还是一个姓马的里面，我觉得挺了不起的一个人。哎，哎，这个确实是因为他的很多的想法，说实话，你的段位越高，越会觉得他讲的好的东西是值得去深入思考，这个，特别是他讲的第一性原理啊。第一性原理，你给大家讲讲什么是第一性原理啊？物理上对的就对，这就是他的第一性原理。物理上只要是对的，我就一定有办法把它实现，因为它没有违背自然规律。
伊隆马斯克讲了一段很有意思的话，就是我见过有违反法律的，因为法律是人定的 ，A 国违法的 B 国可能合法，反之亦然。但是我没见过谁可以违背物理定律，所以这个话是很深的，很深的。所以他现在想的事情，其实都是终极问题。我们也会这么去想，华大基因的董事长汪建也这么想，都是终极问题。但是感情呢，意识呢，吻合物理规律吗？周老师，我现在特别担心的是，有一天意识我真搞明白了，我们就没有自由意识。你怀疑我们没有自由意志？对，如果意识我搞明白了，我们就没有自由意识了。所以我现在对意识的这个问题，我特别希望它永远是一个我们不要去把最后的盖子揭开的一个东西。这个伊隆·马斯克，我最近看了他一个纪录片。好像叫什么回到太空啊，就是讲他的那个火箭那玩意儿，就是帮着那个，因为那个NASA 就已经让他送那个宇航员去那个国际空间站了嘛，已经让他的那个火箭。首先呢，你看我讲两个细节啊，一个细节就是我在这个人身上啊，感觉到大家都以为他是个特别好像很狂的人啊，不能用常理来揣度的人。但是在有一些瞬间呢，我能一下子意识到，这个人呢，是个有情的人。为什么这么说呢？就是在这个他这个火箭发射上去，然后你知道那就很紧张啊，对吧？因为美国以前出过事故啊，对吧？然后跟这个国际空间站，对接上，这个宇航员进了空间站，这算成功了。这个地面上哪吒欢天喜地的。然后这个新闻发布会上有一个记者就问这个伊隆马斯克，在这个地方我就发现他的科学家的严谨的这一面，就是这个记者就说，你曾经跟这几个宇航员的孩子保证，你一定把他们的父亲哈，这个安全的带回来，现在你觉得高兴吗？你的心情高兴吗？这个伊隆马斯克当时啊，都不能回答这个问题，就是哽咽不能语啊！他就是说，那一瞬间看的我都很感动，而且呢，就是说明他这个，你知道，我就知道他这个心呢，一直这么吊着。他说，现在他们只是上了空间站，他们还没有回到地球，所以我不能再，我不能够。他说对不起，我说这个我都哽咽了。他说我没有办法，我没有办法说下去，就是哽咽不能语。我在那个瞬间呢，我就觉得这个看到他内心深处的某一面，就是说不是什么都不在乎啊，那家伙紧张的，而且甚至你想这些科学家、这些工程师，万事俱备，他们甚至于说，我们以前美国这个在天空出过事故炸过，所以他们专门研究出来一个装置，就是说。前边的那个坐人的那个太空舱啊，在发射过程当中，如果感觉到火箭要有什么糟糕，有点什么动向，砰一下就弹出来了，弹出来最后降落伞这么下来，就是要研究到这样。但是呢，到发射那一天，一个就是说我得穿红裤衩，我得怎么着怎么着，就是哎呦那种紧张。然后再一个，我觉得就是这个伊隆马斯克啊，所图不在小，而且呢。就跟您说的一样，他讲到意识，就他是怎么看这个问题的。因为我们曾经采访过一个天文学家，这个天文学家认为呢，就人类移居火星啊，他说是这个 it's not 就是一个 bad idea， 他说这个不是个好主意，他说这不是在我们天文学家看来不是个好主意，因为火星对于那个上面的条件呢，对于人类啊非常的严酷啊，就是在我们看来，移民火星是，不是个好主意。但是我在这个纪录片的开头啊，我就看到这个伊隆马斯克他就讲啊，哎，我觉得这个地方我这个文科生啊又有点感触，因为我没想到他会把人类，他会把人类的文明归结为意识，就 sense， 意识是 sense 吧？我英语可不成啊，就我听人家片子里说的，就是说他说那个。他说啊，站在这个宇宙的立场上来看，在地球上有一个小小的意识，像蜡烛一样
小小的意识，这个意识呢存在的时间不长，也不知道还会存在多长时间，有可能将来气候突变，有可能又爆发什么毁灭性的世界大战，可能这个像烛火一样的意识啊就会灭。所以他说我们一定要成为多行星的物种，我们要把这个意识之光在宇宙当中一直让它存续下去。哦，我就觉得这个人啊，这个志向啊，他是在这个意识的这个存续人类的意识，这个意识之烛啊，意识之火的这个层面上来理解他的这个所谓移民火星的问题啊。所以我觉得就是当然了，这个尹老师这就又要拐回来了。好多这个网友啊都问您，属于意识属于精神的这个部分，遗传基因，比如属于人的性格啊，遗传基因所占的比例有多少？嗯，段老师，其实我一直讲理性是极致的感性。嗯，啊，一个人最想做的事情就会变得特别理性，但是最想做的事情实际上是他把感性放到了最大，所以很多科学大师他骨子里都会有一种悲天悯人的共情啊，所以就是他做的那小步，他觉得他是作为一个人类他是有这个义务，而且他是有这个能力的。我们今天再去谈论意识，再去谈论一个我们无时无刻都不在发生却都搞不清楚这个东西是不是自由的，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你刚才讲到性格，其实性格很大程度上讲是可以被塑造的，但是有多少是来自于先天决定的？在目前来看除了一小部分，比如说暴力基因确实有，甚至在欧洲有人就因为暴力基因是阳性，所以他被免于指控。但是绝大部分的这些数据来看，我们要相信人性当中的善良天使，也就是说你从小的原生家庭、成长环境、教育程度、富足程度、社会的文明程度，会决定你大概率会成为一个我们今天一般意义上的一个善良的人，或者说是一个与人为善的人。因为当你没有生存压力的时候，你不需要去发生生存斗争的时候，你的人性中的善良天使就会被唤醒。所以我现在尽管我能看到非常多的文章来论证这些先天的要素可能对于我们的意识、性格、智商甚至性取向有影响，但我更喜欢的是我们应该用后天的人类所形成的文明、教育、文化这些公序良俗去约束大家。哎，我觉得我们是有机会来让人类越来越好。比如说这个某种这个性格呀，比如说是说小孩是这种性格，这就我们说是胎里带出来的，这个基因决定的成分应该是有吧，对吧？但是呢它能不能改呢？比如说我相信肯定是可以改的啊，而且大家应该有这个信心，只不过有些人容易改，有些人要去改去找到那个钥匙是需要花时间的。你觉得人在多大程度上，就是说我们现在其实我们现在不知道，就是说这个属于遗传的啊，属于基因的决定人的性格的有多少？比如说啊，这还是因为您，所以说你看我得跟大家这个谝一谝啊，我挺善于学习的啊，挺善于跟优秀的人学习。就是说像尹老师呢，有一次在我们那个节目里啊，他发生了一个口误，他这个口误呢叫什么呢？乔达摩那个悉达多，但是呢他想说乔达摩悉达多就是这个佛祖的这个名字了啊，但是他说成了什么呢？这个悉达多穆可吉，对吧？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个名字，我一听，哎，我这是个什么人？哎，我就去翻，结果我还真发现这个穆可吉是个印度的科学家，对吧？写了一本就关于基因的这个书。你看他在这个书里就讲啊，驱使他走上这条路，
就是他痛感他们家族里有好几位都是这个精神疾患，所以呢他曾经把这个精神疾患归咎于社会原因，就那个时候印度的什么社会动荡啊，说哎我这个亲戚啊就发病了。但是后来他觉得如此多相似的这个家族的这种症状，让他觉得这个才让他发现遗传基因的遗传对于这个精神疾病有很大的关系。这方面您能不能跟我们聊聊？对，这个我们先讲一个宏观的一个事实啊，比如说我们看澳大利亚，澳大利亚这个国家呢，要想记领土面积和中国基本相当，这个国家的 GDP 跟广东省基本相当，这个国家的人口和深圳市基本相当，大概2000万人，这就是澳大利亚。这是一个囚犯建起来的一个流放的这么一个国家，然而今天却成为了世界的发达国家之一啊。所以某种程度上讲，你不可能说一定是老子英雄儿好汉，或者老子是这个强盗儿子就是贼，这是一个群体塑造的一个结果。这是我先讲一个宏观的事情。嗯，去到个体身上确实有些极端的表现，比如说自闭症，现在认为什么多少要素来自遗传呢？大概 10% 到 25%， 也就是说最高不超过 25% 的自闭是由于我们目前已知的遗传可解释的。听着拗口啊，但是我得说的严谨一点，也就是说最多有1/4的可能性是来自于遗传的，但是这个是我们今天已知的可以解释的。再比如说像精神分裂，比如说刚才讲了这个悉达多穆克吉他们家的这样的一些情况，我们说精分，那这个能解释的就更少。非常多的精神病，窦老师只要把咱俩关在一起2个礼拜，然后天天收拾咱俩，咱俩出来都精神病。这是环境，这是我很确认的，我们看过大量的心理学实验。其实要让人变好不容易，要让人变坏挺快的。不，那如果他是跟基因有关系，那他这个精神病岂不是没办法吗？对，有两种办法。第一种办法是在于我们可以进行一些代偿性的调整，比如说我们认为今天很多的抑郁它是因为多巴胺的含量少，我就给它吃补充外源性多巴胺的药物就可以了。帕金森也是这个样子，我尽管不能够去解决帕金森的基因问题，但是我可以对帕金森对症治，很年轻的时候得了帕金森其实还是有机会让它整体处于平缓。但是确实还有第二个方法，就是可不可能真的在基因层面上对它进行一系列的，比如说基因编辑治疗等等。其实我们以前做的比这个还极端，比如说我们很多癫痫的患者，我直接可以切他一块脑白质，甚至把左右脑切开。我们很多的双脑人，所谓的裂脑事件，就这个人感觉有两个灵魂了，他左手和右手想拿的东西不一样。这其实就是我们在去治疗这些极端的精神疾病过程中看到的这个现象，原来左右脑是可以分开工作的。所以从这些意义上讲，我们今天的基因编辑比过去的这种不精准的手术只是更加清楚了何为其所以然。但是大家有的时候对于这种特别精准的还原论的东西，因为越还原它要求你掌握的知识的精度越高，大家反而去害怕了，这是有可能的。我是想说，要不代偿，要不未来可以用精准的基因编辑或者干细胞疗法，其实是有机会去解决我们今天看到的非常多的这种精神类的疾病。那么你看过那么多书哈，正好你也是从事这个基因研究的啊。你说，假如这个我们大自然总是选择最有利于我们生存和繁殖的基因，那么为什么让我们悲伤呢？为什么？你比如说，对啊，你按说你大自然应该选择这个乐乐呵呵的，对吧？咱们这个原始人呢、啊，或者是猴啊，或者什么一帮什么什么玩意儿，对吧？那大家都是每天这个精神高涨，对吧？永远乐观，克服一切困难，勇敢向前，对吧？有条件要上，没有条件创造条件也要上。哎，那家伙他为什么不是这个基因更有利于生存？为什么弄出来一些悲观的？就是整天，哎呦，好家伙，就是活的不太难了。哎呀，这个困难，我可过不去这坎儿了。那么，为什么这种基因会活下来呢？会繁衍，会让它繁衍下来呢？
其实我们所有的事情都是相对的。若批评不自由，则赞美无意义；若没有悲伤，则快乐就没有意义；若没有死亡，则生存就没有意义。我们今天讨论的这个悲伤，是相对于今天快乐的性状而得出的。倘若今天没有了悲伤，那么我们会把一般的快乐就看成了悲伤。它是比较的结论。哦，您觉得这个情绪它是一个相对的，比如说有人认为，没有苦就是乐，所以甚至还有人认为所谓的快乐，你像叔本华就这么看嘛，叔本华就是认为那个人活着就是痛苦，你所谓的那个快乐只是痛苦的那个暂时休息，就是你那一段就是不痛苦了，那就叫快乐，这是从这个角度来说的哈。但是因为我就说了，我也就有过很严重的这个焦虑啊。后来我看到他们有一个说法，我不知道有没有道理，您来这个证一证哈。就是说，说比如说啊，这个多少万年前，假如说在一个地儿，这个有狐狸也有兔子，对吧？那么这个里头，狐狸多的时候啊，狐狸多的时候，胆儿小的兔子，它生存的概率，它繁衍的概率就比较高，对吧？但是呢，也不是说胆儿小的您就一定能存在。如果是狐狸的这个，因为你胆儿小了，假如说狐狸的数量不太多，但是呢，勇敢的兔子。那么它自然呢就能够得到更多的食物，它有可能攫取到更多的食物，它勇于探索。那正巧呢，那个地方狐狸没那么多，没那么多狐狸吃它，于是呢，它就比较容易吃得很壮，所以呢，它也比较容易繁殖下去。所以这个地方讲，就连焦虑这种情绪，它实际上不是没有用的，在基因繁衍的这个过程当中，有的时候这个。你之所以觉得焦虑，也许可以让你避开危险，但是这些丛林里演化出来的东西啊，到现在这个城市里啊，是不是就给我们带来很大的麻烦和不适应，让我们产生很多情绪问题？这个，首先您刚才讲的这个是对的，在任何一个，比如说这是一个很简单的，就是只有一个所谓的捕食者和被捕食者的一个两个选项的一个生态链模型当中，一定是这个样子。羊多了，狼多了，它们之间就会有不同的演化，因为草是一定的，对吧？就是假定的生态空间是一定的，所以它的出草量是一定的，就一定会出现您刚才说的这种此消彼长的一个过程，这是自然自我的一个调节。对人类来讲，我们必须要承认，我们今天带来的各种七情六欲，它都是有它生物学基础的。要不是为了去躲避风险，要不是为了去寻求配偶，要不然是为了他能够用更好的方式去，比如说去对抗、吓走敌人，或者是在他的族群当中获得竞争优势。人类所有的情感并非没有动物性，特别是在犯罪的时候，我们这种兽性大发，肯定都是在动物性当中。在你人性控制不了它的时候，就会去激发出来。所以在一些极端的情况下，一些极端的性格是会有一些有益的帮助。当然，我们现在非常不喜欢的就是不要让人类社会时不时的就要处在一个极端的状态，比如战争，比如瘟疫，啊，像这样的一些事情，应该来讲，它发生的这个频次还是越来越低了。它发生的烈度应该是越来越小，虽然我们现在已经有了这种可以灭世的力量，比如说核武器，对吧？但是现在人类更加公约倾向为这个会变成大家都是互相制衡，所以让社会、让世界具备可能性、具备和平的可能性，这个概率是增加了。而马斯克其实他刚才我们聊的，他可能更大的是担心，万一有一天，有哪一个疯子突然没弄明白，然后就产生了一个不可逆的一个结果，那我至少还为人类保持了一个火种。他是在想这个问题，因为总要有人想这个问题，那为什么不是我呢？这个我现在也确实觉得，我们看很多这个网友啊，
他们给你呀，也给我呀提出的问题，我发现呢，好多人集中在情绪方面，就好多人就受情绪的困扰，就觉得哎呀，为什么情绪这个东西走进去了就很难走出来？甚至于比较关心像您啊，这大神看上去像是一个那个没有烦恼的样子，感觉什么都是非常淡定啊。您有什么精神危机吗？精神危机啊！我先说，就是脆弱的反义词，我们都知道不是坚强。脆弱的反义词是反脆弱，不脆弱就 OK 了。所以人其实活到最后，并不需要悲观和乐观，达观。这个是我父亲教我最多的东西，无所谓。很多人死都不怕，怕活着。啊，当然我们不能说你这个人已经，比如说出现抑郁了，我再讲这个话。我是讲我们各种抑郁状态的时候，就是说你还有机会调整的时候。要好好去思考一下。你刚才不是讲你也会画这个决策树吗？我也会画。啊，我们在做企业管理，做一个组织行为学的时候，一定会画。那我其实给很多人讲，你遇到这种选择困难症，我一般就反两种症状吧。第一个就选择困难，因为它浪费时间；第二个拖延症，因为它耽误别人的事情。你知道拖延症不是给自己没有交代，是会让别人会对你失望，你明白吗？对，但怎么克服呢？好多人都有拖延症。来，立即就做，先完成后完美，先完成后完美，而且永远要比预定时间提前，比如说1天或者4个小时去完成。这件事情如果你能做到，你很大程度上就已经战胜自己的懒伤一大步。那么我劝人家去做决策树的时候，首先第一个决策。不是你该买棕鞋还是该买黑鞋，这可能是我们以后的另外一个梗。窦老师买鞋啊，第一个梗现是在是在蓝于，的，哎呦，换蓝的了。第一个选择是你还要不要活着？如果买鞋这件事已经威胁到你的生命，你第一个可以选择死。所以人所有的决策树第一条就是要死还是不死。如果你已经选择了不死，那就一定能找到一条特别光明的路。让你往下去走。我们在遇到各种各样脆弱的时候，你要明白啊，脆弱是因为你心上有裂痕了。心上有裂痕的时候，一定要让光照进来。你觉得前面有阴影了，是因为你背后有光啊。你还相信世界好，你才会去为这个事情悲伤、沮丧、抑郁。如果你不相信这个世界好，你可能连光都不愿意去接纳。那这个时候你要做的事情是回头，向后转，看看光在哪，去找到你心目当中那个可以照亮你那个裂缝的光。这个话听着像鸡汤，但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论。我们说命运，性格决定命运，那什么决定性格呢？习惯决定性格。什么决定习惯呢？行为决定习惯。天天做，你就有习惯。最后，什么决定行为？思想，所以要想改变命运，就得改变思想，就是要把你思想的模型变成一个反脆弱的模型，把自己想成一个打不死的小强，在遇到阴影就去找光，我就是这么过来的。哎，讲得好，讲得好，这就是所谓正念，是吧？很多时候你的痛苦啊，实际上是因为想错了、看错了、想错了，那当然就痛苦了。所以我就觉得你刚才讲那个，为什么我就很关心这个精神问题啊？因为我发现确实啊，当代很多人受这个的困扰，这2年也是很多人觉得好像情绪上有很多种的这个情绪问题，甚至我觉得我们应该关心这个老人，就像我刚对，才给你讲的，就是生命的残酷在于基因不关心你的死活，基因也不关心您个人活的长短，所以很多时候人到老年呢，我看过一个那个纪录片，我很受触动，对吧？老年。他们一样也有我们一样的情感的这个需要，但是呢，经常不能得到满足，而且有时候啊，
就一个孝字啊也压死人呐、啊、就是说很多这个中国的照顾孩子照顾老人的这个年轻人也是太难了。我就说有一个难在哪儿啊，我真是呼吁啊，你们这个科学家呀或者医学家呀能不能关心关心，咱先别说我们了，我们精神病就精神病了对吧，我就是关心关心这个老人。因为老人呢、啊、未必是阿尔茨海默老年痴呆症，老人脑，老年人在老化的过程当中，甚至我觉得是不是他的大脑什么那个白质啊还是灰质啊还有什么脱髓鞘的改变，本身就会引起他的一些很多个症状。我知道你看有的有一家人就是哎太受折磨了，就是这个比如说这个老太太怀疑老公公，就老夫妻，老太太怀疑这个老头在外边有人，你说这多荒唐，七八十岁了，但是这是一种妄想，这它是一种妄想，而且这个妄想有时候会产生这个幻觉，把老头逼得在家里没地儿睡觉了，这因为老两口是分开睡的对吧，老太太每天就是说昨天晚上有人来了有人来了。后来呢你看有这个专门找这个心理辅导医生，哎，我就发现呢有一种症状在这个中国香港台湾啊被称为这个思觉失调。最近我看了一个电影叫瀑布啊，这个瀑布里面就讲到这样一个妈妈有这个问题，哎，我就发现呢跟那个心理咨询师讲的那个道理差不多。这心理咨询师就是说对于他的很多妄想啊，你不能否定他，你得顺着他聊。比如说妈妈怀疑屋子外面有人，那女儿就问这个妈妈，是什么样的，哎，假设说了啊，比如说穿得像个士兵一样，女儿说好你等着，然后这女儿就到门口说你们都出去不要在我们家门口站着，哎，排队向后转走，咵咵咵做这个声音，然后呢回来他妈妈好了。可是我要跟这个心理医生说，我现在就知道中国心理这个服务啊是很难的。为什么？管不管用？管用，你顺着他说。但是这的确是一个专业人士啊，需要提供专业心理咨询的。所以为什么心理医生跟你聊就聊俩钟头就下班了呢？你要让家里人这样，现在这年轻人这个负担，他要上班，你知道吧，即便他懂得这些个方法，但是对于有些个有这种一些奇奇怪怪的精神症状，医学上会有专门分门别类的定义，但是这种症状很多，我后来发现很多人的家庭里啊都受这个困扰。你像最近那个梁晓声的那个电视剧特别火嘛，叫什么人世间是吧，人世间、嗯、也是，你就是家里呢可能是有一个精神有一点问题的，哎呦你就不知道啊，那个太难了。就所以我为什么我对这个人的这个精神状况啊，我们很多时候我们说治身体上的病，可是你知不知道很多的家庭啊就是受这种从轻到重吧，最重的那大概也许应该去精神病院，但是有很多属于心理病态的部分啊，这个折磨着，就是我觉得是多少家庭。你像我说那老太太，我知道那家人，那老太太最后就到了老头没法睡觉，你知道吧，老头哪有人呢，哪有人，老太太说你看你的被子鼓着，你看那被子鼓着，老头说你把被子掀开，就老太太你看他看见，就是他看见不存在的，他这不就躺在这儿吗。那你说像这个普通人家庭没有专业的心理精神服务的这个知识啊，就是很难弄。我不知道我这说的是不是有点跑题了，尹老师，可能是我最近听挺现实的。窦老师，你这是现实版的人世间，是吧？那么你们科学家加把油啊，你们这个遗传学家加把油，就是人类的精神状况，我们有什么？你看您刚才讲了很多癌症啊，身体上的病，我们的基因技术啊，或者是什么技术都在研究，但是我们的科学能帮助我们的精神更好更健康吗？这就是脑科学现在的要研究的一个内容啊。我把刚才这段话我稍微理一理啊。我们是从刚才讲你前面有阴影，你要回头背后有光，我刚才溜了两眼屏幕，大家就在问怎么找这个光，
对对对对对，这挺好，这其实蛮简单的。我们刚才也都提到了梁晓声先生，最近这个大火的这个作品《人世间》啊，不是在于它的制作有多了不起，在于它确实真实，穿了几个时代。我虽然没看，但是我夫人给我完整的讲过一个这个片子在讲什么，我快速的去翻了翻这个书。其实我们知道梁晓声先生，是因为他讲了四句话，就什么是教养，或者叫什么是文化，根植于内心的修养，无需提醒的自觉，以约束为前提的自由，为他人着想的善良，很了不起。这是看透了，这是世事洞明皆学问，人情练达即文章。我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啊，我怎么去找光？什么叫无需提醒的自觉？对，我今天早晨，可能早晨上班前，因为今天事儿非常多，晚上还要跟您去这个一起来给大家聊聊，就手忙脚乱，然后出门的时候接了一个电话，大概是因为我们过两天的一个聚会，因为一个城市有疫情，他去不了了。我比较沮丧，因为我们约他约了很久，因为不是我一个人的事，我们很多人都想见，好久没见到朋友。按你说，这就是说我前面是阴影，我觉得我这一天可能，如果一般人来讲，这一天就不顺嘛，对吧？我们就会去踢猫，然后猫又怎么怎么样，然后就到了电梯，到了电梯口，因为隔壁也不是我的邻居，但是他抱了很多的这个要扔的垃圾和纸箱，那我就帮他开电梯。出电梯的时候，我又帮他摁着电梯，然后到出门进门的时候，我又帮他拉着门，然后他把纸箱都抱上去的时候。他跟我说了一句话，他说：“谢谢你啊，好久没有人会像你这样的有素质的来帮一下我。你知道那束光，我瞬间就打开了。这就是一个无需提醒的自觉和为他人着想的善良。有的时候，我们再去找光的时候，其实你。”往往是你往越黑暗的地方去找，你越能看见光，因为它的背景更暗。勿以善小而不为呀、大家一直都在觉得，有些网友啊，在下面就说，你们总在讲大道理，其实这些大道理都在这些小事当中。这些小事做多了，积业成裘，聚沙成塔，不经意的这种人间的真善美。就会汇聚成一个温暖我们内心的这样的一种流动。你刚才讲的那个家庭的例子，我跟你讲，我家也有。我母亲其实最后在生命弥留的，就是说离开我前面那几年，也有这样的一些。你刚才讲到的，就所谓的这种思觉失调，也会各种担心，各种怀疑。那其实这个时候。如果你是受过或者说你听过专业训练的人，你要明白他病了，他不需要你给他讲一个真相，他需要你去帮助他营造一个假象。同时，我还要安抚我爸，他病了，我们一起来跟他玩躲猫猫的游戏，就像你跟我妈从小骗我一样，我们现在要骗他。所以，每一个中国人，我们现在最缺的不是数理化。也不是简单的文化，要学医学，要学营养学，要学心理学，是要学。我劝很多的年轻人放下手机，少打游戏，少刷短视频，没事看看书，要不就看看我跟窦老师的节目，要不然就去跟家人多去拥抱。你要明白，我们人类是一个群居动物，我们是灵长目当中唯一一个黑白眼球分明的物种。我看您，咱俩今天隔着屏幕呢，但我是看着你屏幕的眼睛，你也是看着我屏幕的眼睛，这是一种心灵的交流，它让我们不会下降的，是我们的共情能力，这是你们主持人最了不起的一个本事，察言观色的能力。如果你都没有这个共情能力，只会对着这种冷冰冰的一个二维的手机，看多了，你人真的就傻了。所以，把手机的放下去，把这个时间用于跟你周围的人去沟通、交流、陪伴、近距离的接触，去体会这种血浓于水的亲情，
这就是你在找光啊。哎呀，讲得太好了。因为我这个病人呢，就是这么自我治愈的，就是其实也我们要把两件事分清楚啊。真正属于这个精神疾患的，那当然是要找专业的这个心理或者精神科的专家去看啊。但是呢，确实生活里很多时候不开心呢，或者说有种种问题，比如说我不是在节目里也跟大家讲过吗？是疫情起的第一年吧，我一个人在家里关了200天，就是所以也是一个很特别的生命经验啊，就是200天没有见过人，当然有这个，有这么见过连线，他没有见过一个人啊，所有的人送东西啊都是放在门外走我才去拿的，那么我有幸经历了一次精神的这个危机，最后我发现呢。这个精神危机怎么解呢？说白了就是个老哥说，出来吧，出来吧，聊聊天就行了。当然你很难走出这一步，但是呢，你咬紧牙关，你迈出去了，你一跟他们在一起，一下你找着参照系了。哦，这这就我就发现，所有一个人觉得天大的那个问题啊，至少就像您说的，人呢。再孤独的人，我就认为我是世界第一宅男了，对吧？但是，不，也不敢那么说了啊，就是反正我很宅，但是呢，这个我仍然要承认这件事儿，人还是需要交往的，人是需要跟人产生联系的，要不然，这个很难。就是再有一点，就是我觉得。不管有什么样的不开心呢，不管有多少不开心呢，为什么我说我觉得啊，他们说的那些个这个心理问题啊，那些精神病啊，我在小说里包括电影里看到的，我跟您说，尹老师，我不骗你，我全明白，我都有90%吧，我全明白那是什么。比如说看见一个什么有或者有什么妄想，或者有什么就觉得这个，我觉得我都因为我心里都留过这个东西。但是为什么我又说你不可能诊断我有什么精神病呢？我发现唯一的区别就是我们说的自觉呀，就是心里有一面镜子，就是在你特别不正常的时候吧，你至少你心里那个镜子不能失去，就是你知道你现在，知道你现在是怎么了。我觉得要是没有这面镜子，就是所谓你没有，就像人们说活着眼了，那么。当你没有这个自觉的时候，那可能就是真疯了。但是呢，不管你有过多少喜怒哀乐，哎，你时时刻刻你觉得能照见自己，对吧？哎，我知道我怎么着了，我知道我现在有点失去理智了。你看这个里边一下劈出来一个，他有两个我，这是精神分裂症吗？这不是精神分裂症，这个哈哈哈哈。他是 自己给说进去了哈，反正。人心里，我就觉得，要古人也讲嘛，这是心如明镜嘛。你心里要有一面镜子，你得照见那个不太对劲的你自己，你就有希望，对吧？就像有些哪怕真的是抑郁症患者，他至少知道我得找医生啊。那是谁让他知道他去找医生的？就是在那个抑郁症的自我之外，还有一个我嘛。那个我是清净无染的，那个我是非常清晰的。哎，我觉得心里。得知道自己，是怎么回事儿？您觉得呢？我很认可呀。其实这个每一个人啊，都需要在跟对方的沟通和交流当中来得到印证。山本耀司说自己这个东西是看不见的，只有跟比你强很多的这种对手去把你撞回来，你才知道你自己的边界在哪儿。所以每一个个体，如果你只是困于于当下，你不跟外面去沟通和交流，你就会形成一个不简简单单的是一个信息的茧房，你整个的身体都会被困于一个茧房当中，而要去破茧。周老师，这还是你刚才讲的选择障碍症。其实每一个人都盼着有人能先走一步，先走出那一步的人，就会让整个的这一个冷冰冰的群体就开始融化了，然后大家其实会发现，我们一起彼此之间都是能够去治愈。
还有一点呢，我是觉得每一个人都应该努力会成为一个发光体，起码是一个反光体，而不要变成一个纯粹的黑体，来见光全部都吸收。没有天然坚强的人，我们都可以有崩溃的时刻，我们允许大家有崩溃的时刻。男人哭吧哭吧哭吧不是罪，这很正常，但是你不能永远对别人哭。你对，偶尔也要去我就经把常肩膀一个借人给别人，一个人哭。一个人哭，哈哈哈，男儿有泪不轻弹，所以我们都可能尽量让自己变成一个发光体，不管那个光大还是光小，因为有的时候安慰你，要从一个特别不一样的角度，那一句话可能就会把你安慰着。所以真的是要多给别人，尽可能多给别人一些正能量，这样你会觉得你的人缘会越来越好。你就活在了一个如沐春风的这样的一个环境下。对，你想这个，还有一个网友啊，我们事先在那个说吧文涛那个微博里就问大家想问些什么问题啊，当然就是这也可以引用，他就觉得在这个他就问呢、啊，他就说在这个社会里还讲不讲做君子啊，就是这个与人为善，什么君子小人的啊，我就想起这么一句话呀，叫做这个就小人冤枉。君子乐得做君子，小人冤枉做小人，就是为什么呢？其实小人，我认为很容易得忧郁症。为什么？哎，不不，哎呦，这话说错了，不对不对不对，这话说错了。广大的这个忧郁症患者，那当然都是善良的啊，都是善良的。我这个口误，对不起对不起，我说的是啊，这个我之所以有这个话，是因为孔子有一句话呀，叫小人长戚戚。啊，小人长戚戚。当然呢，这个善良的人，这个也是很容易，这个感觉自己很忧伤啊，这都是非常正常的情绪。比如说，我在您说的这个有一本书叫做《人为什么会得病》里边，我还专门看到英国的科学家有这个研究，就是说啊，有些时候连忧郁症，有些说跟基因有关哈，来这个连这个忧郁的这个情绪啊。恐怕也有一些什么呢？基因上面的理由，就是说，比如说这个，往往在一个种群里面啊，这个争到一个地位，想要得到那个，比如说这个猴王啊，但是在争这个猴王的位置上失败了的人，他会表现出一种叫做什么呢？非自愿性服从，非自愿性服从，就是说。他竞争当中没有竞争过，然后呢，就不得不接受这个现实。这种非自愿性服从，他们说呢，这本书里讲啊，说在这个基因的选择当中，就容易诱发成这个抑郁的这种症状，就是抑郁的那个神经递质就比较容易发生。但是呢，那个像这样的呢，如果能够引导到就是心安理得，就是对于。竞争和这个游戏的现实啊，能够心安理得，它变成这个怎么说呢？这个自愿性的服从，这样就明显呢，那种抑郁好像就会水平就会降低。这是英国这个哈佛的一个学者的一个研究，我在书里看到。所以我想说的是什么杜老师，我要纠正一下，英国没有哈呢？不不，错了错了，对对对，我一下说乱了，我一下说乱了，英国的我们啊。这改一下。对对对对对对，这下闹笑话了。哎呀，对不起对不起啊，是英国，我看这本剑书，桥、牛津。不是，我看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这是美国哈佛，美国哈佛口误美国口哈误佛，OK。口误，这直播就会哈出佛现心这理种，学，心理学还是很 OK 的。对，直播就会出现这种，不是，主要是我刚才这个讲人家得忧郁症这个，把我自己吓着了，对不起大家啊，很明显是口误，所以就有点乱，就是说。口误，口误啊！我也经常口我误对对，啊。我的意思就是说啊，很多算计别人的人，或者说咱们大家觉得不善良的人，其实呢，他也不快乐。我真正想表达的是这个意思，就他也不快乐。对。从一个比较长的时间，我观察，我岁数也不小了哈，好像是啊，那些大家认为不太善良的人，短期内咱们给他们占了便宜，他们害到了我们。可是真的，我好几个吧，我时间长了。
我怎么听说他们就是真的，因为是真的有一个人就跟我说，他是就说睡不着觉，或者就是很焦虑，非常忧郁。所以说我就会觉得，你天天琢磨别人的人，其实人都是很相似的，你天天这么琢磨着，你能活得快乐吗？所以这就是我说的那句古话哈，小人冤枉做小人，就是孔子说的小人常戚戚，就小人经常恐慌忧伤又忧郁焦虑，对不对？当然君子也一样很焦虑啊。可是呢，我想说的就是说，有的时候吧，这个比如说像这个尹老师刚才所讲的，我也引起我最近的一个联想啊。我觉得比如说我们说感恩，就说人呢、啊、这个懂得感恩，过去呢都把这个感恩呢当成一个道德问题，是吧？当成一个道德问题。但是呢，我觉得我那天突然有一个想法，我觉得这个感恩好像也是一个思维问题，一个逻辑问题。比如说哈，有的人他真的是不是说他这个道德品质不好，而是说呢他不太了解一件事儿是怎么发展到今天的，就是他今天得到了这个，就我们说的饮水思源嘛，饮水思源，就是说你很多时候人们就是见到了眼前的这个结果啊，他觉得得着了，他觉得是我的功劳，他觉得都是我的厉害，对吧？但是呢，是不是思维上逻辑上差点事儿？我那天突然发现这可能是一个原因，就是说有些时候这个只有你这个思维啊，这个比较好的比较完备的人，你才比较容易在你成功之后想到那个第一因，就是最开始启发你的那个老师，第一个贵人，对吧？第一个什么，哎，是不是？我有最近有这么一个感触，您有没有同感，尹老师？我很认可，甚至都不是他成功以后，而是正是因为他一直有这种第一因，他才能越来越成功，或者说他的路越走越宽。我们每一个人天然会放大自己对某一件事情的贡献，但所以呢，如果你是想去当一个这个团队当中的这个 leader， 就这个领导者呀，你可能第一件要做的事情就是把自己放下，先把自己当成空杯，你什么都没有贡献，然后你就会特别公平的去把这件事情给大家能够分清楚。我觉得这个是所有想做初级管理者必须要经过的一个坎。我为什么说高级管理者我就不讲了，高级管理者可能段位比我高，但在一开始你去带一个团队的时候一定把自己摘开，你会发现所谓的财聚人散，财散人聚，道义有道，一马当先谓之勇，知可否分君。这就是说即使当一个强盗也要知道自己要带头，然后要最后分，要讲究公平。更不用说你在做一件正途，做一件大事，而只有把自己飘然物外的时候，你再去看这件事情的时候，你才能又回到见山又是山的一个第三者的角度思考这个问题。你会发现你会给这个团队注入一种特别好的一个正能量，就不是推功揽过啊，就会变成推功揽过了，而不是大家都会变成一个削尖脑袋放大自己的能量。其实做蛋糕是最重要的，而不是分蛋糕。哎，而且我现在体会到你刚才所讲的这个是这个共情能力啊，确实特别重要。就是有的时候你对一个人呢最终的这个不生气了哈，其实我觉得是有点在人性上啊有点理解。就像我刚才讲这个君子小人哈，我刚才又想，其实呢难道真有什么君子和小人吗？你像在儒家啊，儒家他讲这个咱知道叫君子小人啊，君子喻于义啊，小人喻于利啊。但如果是老子，对吧？他可能看的都是人，就都是一种人。每一个人，他们都像说的这个获奖的诺贝尔小说哈，往往是这样的，就说当你真正了解了一个人的所有的动机行为，这个之后啊，你会发现你很难说这个人是好人
还是坏人，你不能这样截然的分清楚。每个人都是被命运带着走的人，在某种程度上，对吧？从他的出生开始就不是他自己能够选择的。所以有的时候开阔一些来看呢，就会，我觉得现在有很多人过去有点恨他哈，现在想起来，都挺想跟他说和说和，哪怕是道个歉，是吧？就是，哎，就觉得，可能我觉得我都这岁数了哈，还能活多久，对吧？就会觉得，当时竟然好像你那么做，似乎我都是可以理解的，甚至于就是我最近老跟他们讲的一句话哈，我说这个其实好多时候自己想不开的事儿啊，最后自己的感觉就是，人呢真的是，就是一切都是自然的，自然的。有时候你替他想，你觉得他做的不仗义，但是他到了这一步，他这么做，我不能说我在同样的情况下我也会这么做，但是至少我觉得，哎呀，人嘛，为自己打算多一点，这没有什么不可以理解的。他这么做简直太符合人性了，太符合人性了。就是你对他何必有那么高的这个要求呢？所以我最近就在看这个老子，就是说这个自然，对吧？就说这个自然，就是老子说的自然。我最近看听这个刘孝感老师啊讲这个老子，我得到很多这个教益啊。比如他讲这个老子说的这个自然呢、啊，不是咱们说的这个大自然，他说的是一个整体的，就是自己如此，自然而然，就是每个人他就是，你看这棵树这么长，他就自己这样长的。你要做这样的事情，你要说出这句话来，是他自己要这样做的。就是最好啊，我们要是达到那么样的一种状态，就每个人他都自己这样做，但是我们还能够和谐。哎，这个对我啊，我跟你说，对我主持节目都有很大启发。嗯，我知道尹老师也是读圣贤书读得多的人啊。对，实际上啊，这个大部分人都会讲道法自然是道要去学大自然，其实不是，他说的是道就学自己了，自然而然。段老师讲的这个与人方面就是与己方面的，这个我奶奶家有这么个习惯啊，我其实蛮有意思的，对我小的时候，这个如果我吃一个饼，假如说我们家要来小朋友来找我，那根据规矩我得掰一半给他。如果再来一个孩子，我把我剩下的这一半饼我还要掰一半给他，就永远是把我手里面拿到的这个资源会分一半分出去。所以分来分去我就分明白了，我可能就分成一个孩子王。这其实你说我是付出了我还是得到了，这是一个特别简单的道理，其实就是在于我替别人多去想一想。你扛了那个最多的事儿的那个人，你可能最后的收获，在一个长时间的历史维度看，你反而是收获最大的。哎呀，这讲的咱们到最后归于善啊，止于至善啊。但是他们现在说，哎，是不是你们让我们完了？说两个小时了，是要完了吗？再唠几分钟行吗？再唠几分钟啊？再聊点什么？叶老师，不是，因为呢，这个是什么直播，已持续两个小时，已有超过670万人次观看，观看人次平均每分钟增加5.6万人次，平均每秒钟增加930人次，是吧？你们聊得很嗨，用户看的也很爽，谢谢，辛苦了。啊，这个我必须跟大家说啊，可以再聊几分钟啊，再聊几分钟，聊点什么？哎，这个尹老师，聊点老庄，聊点最近我老看这个庄子，您给我们庄子，讲几句。你对道家，圣人无己，一个科学家，一个研究这个基因工程的这个人啊，对我们的这个古代的这个道家，你觉得有什么契合之处？道家其实或者说庄子最近我也蛮喜欢的，昨天晚上还在就是因为昨天读书日嘛，讲完了以后晚上回去就是自己再去摸一摸这个逍遥游啊。那其实整个逍遥游最后的三句话好好琢磨琢磨，则故曰
智人无己，神人无功，圣人无名。啊，其实这种无为的一种感觉蛮好，因为现在我们的事儿越做越大。这么讲，这个公司如果只有1000万收入的时候，你自己就搞定了。这公司如果有1亿收入的时候，你还能做1000万，但是只有10%了。这个公司如果有100亿收入的时候，你拼了老命也只能做1500万。这个东西有你和没你就是一样的。这其实我们从道家能学到，在管理上或者说在这个组织行为上，最早的事情就在于如何立万物而不争啊，又如何能够去定一套规矩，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让这个组织可以去令行禁止。另外，在这个疫情当中呢，这个其实我最近看法家的东西看得比较多啊，去思考我们在这种过程中到底是应该以什么样的方式去治理，各个国家都看。韩非其实有一段话，我是一直印象很深的。他讲：“火行炎，故人显浊；水行弱，故人溺。”就是火看着很害怕，但实际上大家都不碰的，所以几乎没有人被烧死。水看着很弱，但实际上大部分人都可能会被淹死。从这个意义上讲呢，我是觉得我们可能不是只要去看到一些我们觉得特别出风头的事情才会有风险，或者说才应该花很大的精力，应该其实要花非常多的精力去注视一下我们可能平时关注不到的这些地方，因为在这些地方才可能会酝酿着我们一些潜藏的一些相关的危机。所以以道家的方式来修身，以法家的方式去治理一个组织，这至少对一类的组织，我想是比较适用的。所以，你像我周围的很多的是做这种研究工作，你要鼓励他天马行空的去想。那这个时候，道家的思维适合他，做什么都行，反正你自己去想吧。啊，道可道，非常道。但是如果去到真的有一些是需要在激烈的商业竞争当中能取得优势的时候，法家的东西、令行禁止的东西还是有意义的。所以，其实这些先贤的思想，真正了不起的是2000多年。我相信他们没有我们今天平均活得长，衣食啊条件都没有今天好。然而他那个时候可没有手机，他那个时候可是花大量的时间去天人交战，去彼此之间相互的这种印证，就如我们今天一样。只不过我们今天是因为工具太先进了，以至于有的时候我们反而不珍惜这样的机会。哎呀，看来啊，这个东西对咱们各自的行业啊都有很大启发。你比如说，我觉得这个老子有一句话叫做“夫万物之自然而不敢为”。实际上呢，后来这个更早的一个出土，因为咱们有这个马王堆帛书，还有这个郭店楚简，就是更接近老子那个年代的那个文本有出土，就是所以说那个文本就是不是不敢为。而是那个弗能为啊，哈哈就是这句话呢，我就听老师讲啊，我觉得对我为什么对我这个看待这个聊天啊很有启发哈。他说这个辅啊是辅佐的辅，就是说什么最自然？生活里的聊天最自然，它不是节目里的聊天最自然。为什么呢？因为生活里的聊天，你看。咱们俩要一起吃顿饭，我们难道先打个电话说今天咱们谁当主持人？然后难道会打个电话说咱们今天这顿饭聊什么主题？咱们先聊什么，后聊什么？不会。但是为什么你回忆中最精彩的跟朋友的聊天，都是在这个生活中啊？就所以我就觉得老子说的这个无为啊，不是无所作为，而是说呢，一种判断。就其实很多时候，你比如说你几个朋友在这儿聊天，假如说有一个人实际上承担着主持人的角色哈，刚开始当主持的时候吧，你会比较注意自己这个提的问题会不会让观众笑话呀？哎呀，他说完了我说什么呀？冷场怎么办呢？我万一有了口误，他们会不会骂我呀？等等，你可能想这些比较多。但是你看老子就告诉你，想这些想你要无我嘛，你这些想的都是我。但是实际上呢，
你如果真的从一个节目的一个聊天的一个朋友的饭局的整体去看待的时候，你会发现呢，最好他们自己说他们自己爱说的，他们自己就会说出最好的东西。本来可以没有你这个主持人的，本来可以你最好的状态也许是没有你，他们就说得非常好。哎，所以叫，但是为什么叫辅佐呢？为什么有时候要辅呢？就是啊，你有的时候做的那一下实际上建基于这个问题未必是你提的，但是呢有没有说出有价值的东西，你在脑子里，我就觉得，我就想起老子说的辅万物之自然，就是说，哎，这个嘉宾他讲的有价值的东西，你像一个编辑一样去考虑这个问题，而不是像一个主持人一样去考虑这个问题，讲出了有价值的东西就齐活了。这小河流小山山溪啊，所以我说我们有时候做节目反倒是不自然的，因为我们要规划一个题目，可是山间的小溪不需要你给他修一个水渠他才知道往哪儿流，反而你要尊重这个嘉宾呢，他自然的这个流向。但是呢也不是说无所作为哦，为什么说还得有这么块料呢？就是说老子说的这个辅到底是什么意思，但能辅万物之自然，但是呢他那个他不这样做，就不为是什么意思啊？就不是强行的去干预，拿你自己的意志说你们应该这么聊，你们应该那么聊，而是你看着大家聊，然后你脑子里在判断，哎，他聊出了很精彩的东西。但是有些时候，比如说就像是踢足球，我举个不恰当的例子，有人一脚过来，按照这个球的这个方向，实际呢就打到门柱了。可是你看，后来我不太懂球啊，我就理解这个高手他所谓这个球感呢，就是你看他需要的就是轻轻蹭一下，他轻轻蹭一下，这个球就从贴着这个球门柱蹭就进网了。但是他稍微把自己的意思这稍微大了，就给踢飞了或者给撞出去了。也就是说这个球的方向几乎就是要射门了，但是你还需要这么补一下。所以说，哎，我就觉得有时候读这些这些老庄啊，大家觉得都是些什么老棺材瓤的或者老古董啊，其实我觉得很容易明白，你把它太抽象了太哲学了就很难懂，可是放在自己的生活和工作上，哎呀，觉得这个太容易明白了，就是而且说的太对了，就是聊天本来就是自然的。就像咱们对窦老师这个，我用这个孔仲尼的一段来回应你。这个你在聊这个的时候，也启发我在想这个事儿。这个因为汉朝以后独尊儒术，把很多儒术都变成犬儒之术。但是细读仲尼，这老哥们也是个愤青，人家可没说过以德报怨的，人家是以德报怨，下去是何以报德呀？以直报怨。以德报德，你打过来我就打回去，你对我好我得对你更好，这是他的思想。有一句话我一直都认为这是统治阶级的一个误解，民可使用之，不可使知之，意思是说老百姓就让他用吧，不能让他知道。后来我读了半天，我觉得要这么断，民可使用之，不可使知之，我们今天做的事情是让他们知之，你所谓的辅让他知之，不是所有人天然可以做主持人。所以所谓的儒啊道啊法呀墨呀阴阳啊兵啊，所谓百家，然而在追求这些真理，在追求形而上的这个东西的时候，即使上升到了哲学层面，它依然可以很接地气啊。哎呦，这家伙讲得深了，讲得深了。我觉得今天呢，这个我看啊，已经有人嫌啰嗦了啊，但现在差不多了啊，我们啰嗦了，不好意思、啊，差不多了啊。这个辅万物之自然，但不行。那这个因为我是说了，大姑娘上轿头一回啊，这个老爷们儿直播也是头一回，所以说头一回、这个，趁还来得及，我检讨一下，我今天好像出现了很多错误啊，好几次口误啊，什么英国哈佛呀，我不可能不知道英国哈佛嘛，就是英国哈佛啊。这个还有什么小人也会得忧郁症啊，
这个这是对人家这个广大的真的，我说的不是那种忧郁症病理的忧郁症啊，对人家真的善良的那么多，每个忧郁症患者都是善良的，都是真的真的，我也是善良的，所以说我觉得特别后悔跟大家这个道歉啊，因为这个直播这自媒体吧，平常也就这也就是这么回事了，还有什么反正就是要谢谢尹老师指正，让我没有犯更大的错误啊。没有没有，很正常，我直播我就是有可能会有口误的，这个没有，这太正常了，你大家要不喜欢但就以后就不直播了，那就反正我就是特别隆重道歉啊，除了这些口误之外，你要直播必然就会这些嘛，那还肯定还会有很多别的错误，对吧？我事先跟您道歉，接受大家的这个指正和这个批评啊，以后这个加强学习，不敢出来胡说八道了。但是呢，我要扮演好我的角色，多请像这个尹烨老师这样的啊，尹烨老师这样的这个真有学问的、真读书的人，不像我这样读书这个一知半解的啊，请他们来指正我们，哎，请他们来给我们更多更多的营养啊！我说什么您不必当真。我就是为了引出咱们的读书大神，对吧？引出咱们的科学家，我就是一砖，他就是一玉，是吧？而且这个砖都跟您道歉了，您别太在意我的一些口误啊。那个，窦老师，这个我今天也比较这个有些比较有意思的事儿，我给大家去看个一分钟啊。因为咱们做生命科学的嘛，咱总得拿点东西出来。还有画看呢，还有画看呢。这个你看这个啊，嗯，这一棵茄子树啊，我茄子搞到树上，而且可以上面种茄子，下面种番茄，还能种烟草，还能种其他的。这其实就是我想说，道法自然，在我们真正了解植物的这些嫁接规律以后，实际上是可以有很多的我们这种超级物种的一些出现的。所以其实说来说去呢，我们在去继承传统的过程中，也要不断的去提倡创新。你想以后我打算给您家里送一棵，送这一棵种到阳台上，这一年的茄子加西红柿就这一棵树，您不用再买了。这就是说我当您朋友，我能为您做一点啊，利用我的所知所能来实现的一些小小的进步，就是嫁接啊。所以啊，大家确实应该觉得我是幸运的，做这份工作啊，能够结识尹老师这样的朋友，哎，不仅是又给冰墩墩，最后还能给茄子，给茄子，哎，给茄子。我建议咱们这个直播的最后，我看还有什么观众需要转达的啊？就是好，谢谢这个嫁接，好吧，我们要多嫁接啊，多嫁接。对，感谢大家啊，感谢这么多位，我真把我吓坏了，没想到一下怎么几百万，这么多位朋友看，而且正好尹老师最后给我们拿来个茄子，我建议咱们，哎，尹老师，你科学家也得会笑，咱们俩对着这个镜头，咱们来一个照相，来茄子是吧？茄子、啊，谢谢大家啊，也谢谢这个有错跟大家道歉啊，但是那个希望今后再有机会吧，交流啊，感谢。